奶奶，你不要打我娘，我娘没偷东西，是大伯娘偷的，我亲眼看到的。不要再打我娘，娘痛。老刘氏仿佛没看见似的，手里的藤条更是朝着简秀呼啸而去，狠狠地甩在他的身上。简秀再次睁开双眼时，映入眼前的便是藤条的影子。我去，这是什么人？竟然有人敢对我简秀下此毒手！简秀这般想着，一股不属于他的记忆开始一一呈现在他的脑海里。原身与他一样，也叫简秀，育有2儿1女，丈夫因为走镖掉下山崖而半身瘫痪。如今这个抽打自己的老夫人，便是他的婆母老刘氏了。可以说，原身一家子在这老张家过得完全就是猪狗不如的日子，吃的最少，干的活却最多，每日不是被打就是被骂。你这个小可爱，你竟然！老刘氏话还没说完，便被突然站起来的简秀狠狠踹了一脚，摔倒在地的老刘氏颤巍巍地指着简秀：“你！”简秀眼明手快地骑在老刘氏的身上，左右开弓。我让你打我，就你也敢对本姑奶奶动手，怕是活腻了吧？你们几个是喜人吗？没看见这个小可爱疯了吗？老刘氏朝着站在一旁的3个妇人大喊道：“这几个正是他的大儿媳方氏、2儿媳陈氏，还有3儿媳王氏了。”方氏与陈氏听到这话，当下便拿起一旁的家伙，准备朝着简秀冲过去，结果却被一个5、6岁的小男孩给挡了在面前。你们不能打我娘，大伯娘，你不能打我娘，滚开！你动他一下看看，我不介意把你那爪子砍下来喂狗。好可怕的眼神！什么时候起，这简秀的眼神变得如此可怕了？此时的简秀正低头看自己的手，这时他才发现自己浑身无力虚弱，就连走路都浮浮沉沉，很明显这是营养不良的症状。既然让我穿越，为什么不给我安排个身体好点的？这具身体一看就是长期营养不良，而且现在还饿着肚子。老四家的，我说你这又是何必呢？一会带娘缓过劲了，又该说要卖你家二丫了。他二嫂，瞧你这话说的，娘不是说了吗？大头上学院的话，要用的银子可不少，不卖二丫总不能卖大丫吧？此时站在一旁一直没有动的王氏听到这话，火气立即冲上脑门。既然敢把主意打到了我家大丫的身上，不行，今天怎么也不能帮这老逼太太嘎了最好。好你个小可爱，竟然还敢还手，看我今日不打嘎了你！老刘氏刚缓过来，便再次扬起刚才的藤条，朝着简秀轰了过去。简秀想问他，只见一个闪身朝着老刘氏身上招呼着。停手，痛死本宝宝了！你也知道痛，这才哪到哪。今日姑奶奶不过是让你还上一点利息，以后再敢欺负我们一家子，我不建议断了你那双腿脚。我是你婆母，敢对婆母下手，我一定会告诉李正，将你……怎么，你这般看着我，是想要表达你对我的不满吗？呸，啥也不是。这就是原身那3个孩子，刚才都没仔细看，这古代人起名字都是按一头一头来的吗？6头7头，二丫，快到娘这里来！娘，刚才吓死我们了。娘不要怕，二丫给娘吹吹，娘就不疼了。二丫，娘不疼。不知道是不是原身的心理作用，看着眼前的3个头发枯黄的孩子，简秀眼眶下意识的红了。既然占据你的身体，以后他们就是我的孩子了，你放心去吧，我会善待他们的。娘，你先喝口水。谢谢七头。简秀，你这个大的，你给我滚出来！本宝宝今天非打嘎你不可。别说，这个老太婆还真是抗揍，这么快就恢复过来了。看来刚才还没打够啊。哎呦，没天理了！媳妇大婆母，这还有天理吗？简秀，你可知道你在做什么？知道呀，在教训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无知老妇。我告诉你，之前我不还手，那只是因为我尊重你是长辈。如今看来，你是不打就不会乖了。老头子，你看看他是不是得失心疯了？张老头听到老刘氏的话之后，二话不说，便朝着自己身后的3个儿子说道：“你们还看什么？没看到你娘被他欺负了吗？”张老头话音刚落，张子荣、张子华兄弟2人便朝着简秀走了过去，而3儿子张子富则是犹豫在当地，没有任何动作。娘，小心！放心，娘不会有事的。大白天的，你们这是在干什么？李正，你来的正好，你来看看谁家媳妇敢对婆母动手的。张文远在看到老刘氏身上的伤痕时，也很是惊讶。这么多年了，他只知道老刘氏打简秀，还真没听过简秀何时还手过。李正爷爷，奶奶她说谎，明明就是奶奶先打我娘的，我娘要是不还手的话，都要被她打死了。简秀还没开口，6头便已经替他开口了。张老头呀，不是我说你，这整个张家村也就你家整日里闹哄哄的，不是这事就是那事，就不能消停一点吗？要不我这李正让你来当。李正话可不是这么说的，这4房一家人又多，干活的又少，吃的就更多了。你再看看子轩，每月
光要钱就要花费不少了。话还没说完，邓文便听到屋里面传来一声巨响。是爹，爹肯定又掉下床了。老张，我记得子轩刚摔下山崖的时候，大夫便说过，让他不要在这样阴暗潮湿的房间里养伤。你这是没听见大夫的话，还是怎样呀？李正，你这话就不对了。我们这院子就这么大，他不住这里能住哪里？我们也想给他住好的，可也要有呀。你们可以换一间，待他病好之后再换回来。你看看他这都瘦成什么样。听到这话，简秀当下便知道这个李正倒算是个明事理的。李正叔有所不知，子轩他跑镖局的时候赚的银子都是交给了宫中，我们四房那是一文钱也没留下。但是如今子轩这副样子了，爹和娘却完全不理，别说房间吃住这些，就连大夫都已经1年没有给请过了，他也一直就这么睡在这房里。说到这里，简秀还哭天喊地起来，那一副委屈的样子，任谁看了都觉得可怜。李正叔，我们四房的情况你也看到了，再这么下去，不止子轩会没命，就是我们母子几个也会饿死在这里。听到这里，张文远对简秀更是多了几分心疼。再看张子轩，以前多么硬朗挺拔的一人，如今呢，都骨瘦如柴就不说了，整个人还面黄肌瘦，就这样，别说恢复了，还能活下来，已经是个奇迹了。简秀，那你想如何？分家，将我们四房分出去，我们四房单独过。分家？你可知道你在说什么？分家？你做梦！小可爱，我告诉你，你想都不要想，开玩笑。如今整个家里的活计基本都是四房的人做了，鸡鸭猪那些都是他们包了。张子轩虽然瘫痪了，但又不用我们照顾，他们每顿饭只需给他们一个馒头就成。还有自己心情不好的时候，找谁出气去？行了，都出去说吧，别打扰子轩休息了。行了，都出去说吧，别打扰子轩休息了。锦绣，这家分出去可不是那么容易的，你几个孩子还小，在这里好歹还有一口吃的，这分出去了，你一副老人家带着几个小孩，子轩那里又那样，这日子只怕……李正叔不用担心，哪怕分出去饿死了，我也不会怪任何人。但在这里，每日不是被打就是被骂，孩子更加没有一顿饱饭。你看看6头7头他们穿的衣裳，还有二丫，没一块是好的了。这还是因为刚春天，这要是到冬日了，他们是连一件棉衣都没有。李正叔，这家不分，我们迟早的洗，分了我们至少还有一线活下去希望。你当真要分？分，我非常确定，一定分。不可能，不能分，分不分家可由不得你说了算。对，父母长辈在，我们都没有点头同意，岂有分家一说？一时之间，张文远也无言以对。他虽然是理政，但这毕竟是家务事，而且张老头与老刘氏说的也有道理。简秀呀，朝廷早已有明文规定，凡父母长辈在，子孙别立、户籍分异、财产者，按律例都会受到不一样的惩罚的。此时的简秀大概也看出了理政的为难之处，同时他也知道，一时之间老刘氏是不会这么轻易的同意分家。不过他简秀是什么人，他想要做的事情就没有办不到的。李正叔不必为难，这家不分也成，就这么凑合着过吧。简秀呀，你再好好想想，这家其实不分对你们也是好的。我知道的，谢谢李正叔。解决完之后，简秀还笑眯眯的送张文远到大院门口，转过身，简秀直接无视了其他人，直接朝着厨房的方向走去。这人呀，还真得教训教训才懂事。可不是，这打也打了，我还以为他多了不起呢，这不还不是乖乖的去厨房做饭了。老刘氏在看到简秀进了厨房之后，也以为他懂事了，于是立刻朝着二丫发难道：“你这赔钱货，今日我非卖了你不可！”简秀不过刚进厨房，便听到二丫朝着自己喊救命的声音，于是立刻停下手里的动作，想也没想，便朝着外面冲了出去。娘，我不要去窑子，娘，救命！放开他！你要带他去哪儿？你个小可爱，放开他，不然别怪我对你不客气。一个大可爱带着个小可爱赔钱货。随着越往下说，老刘氏便发现简秀的眼神便愈发的冰冷，不知不觉当中，他的声音就慢慢小了起来，接着就不敢往下说了。刚才的事你是不是忘了？还是以为张老头回来了，有人替你撑腰了，你更是有恃无恐了。简秀，你想干什么？老四家的你要干什么？今天你打了你娘，你看你娘都被你打成什么样了？罚你们四房所有人2日不准吃东西。张老头话还没说完，简秀便将老刘氏踹了过来，接着又将二丫护在怀里。这家里的猪是我养的，鸡鸭也是我养的，包括地里的活我也有干，你凭什么不让我们四房吃？今日我简秀还真就告诉你，我不只要吃，而且要吃的最好。从今日起，我们四房每日要吃上1只鸡，隔天再换上1只鸭，后日我还会考虑宰了我养的那头猪给我丈夫补身子。你敢？你且看我敢不敢！我告诉你，简秀，在这个家中还轮不到你撒泼打野。老刘氏还在原地恶语相向，然而简秀根本不鸟他，径直的朝着后院的鸡舍而去。你这个天杀的，家中就2只下蛋的母鸡，你竟然敢！你敢！
简秀，放下母鸡，不然你信不信我一刀嘎了他？这话一出，简秀还真的停顿了下来。当然，她停下来并非是因为她害怕，而是穿越过来的她在接收完原身的记忆之后，第一件事便是怀疑丈夫张子轩的身份。我数3下，如果你还不放下他的话，后果自负。放，你怕不是做梦吧？今日我教训不了你，还能教训不了这小赔钱货不成？你不会以为你这么说2句我就会害怕了吧？二丫，去爹爹那里将门关好。我只问你，放还是不放？简秀再次面无表情的开口，身上透露出一种冷冽的光芒，仿佛能瞬间冻结周围的空气一般，让人在不经意间就心生敬畏。娘，你当真要如此吗？六头再怎么样，那也是你的孙子，你忍心这般对他吗？孙子，我呸！不过就是一个小可爱，他不过就是。说到这里，老刘氏像是又想起什么似的，堪堪收住了自己准备脱口而出的话。简秀，你不会以为你今日对我下手一事，我会这么轻易的饶了你的。老刘氏话还没说完，手里的柴刀便已经落地了，紧接着他的膝盖不知道为何顿时一麻，整个人扑腾一声便跪了下来。我说过，我数3声，那就是3声，机会我也给过你了，只是很可惜你没有珍惜。这老四家的媳妇什么时候开始手腕变得如此铁血了？一脸问号的张老头根本就没注意到老刘氏求救的眼神，然而简秀根本就没有给他反应的机会，抬起自己的右腿朝着他身上就是一脚。老刘氏，你不是不想分家吗？那我就委屈一下不分了，在这家中我也想要尝一下不干活却又能天天吃上肉的感觉。简秀就是那种说做就做的性子，这么想着便朝着灶房走去，接着又在众目睽睽下大大方方的将老刘氏珍藏的大米给拿了出来。还愣着做什么？还不快去请大夫！你们呢？你们都在干什么？今晚都不吃饭了吗？班婶婶，你要不要也在我们这里喝点白粥呀？你们手里已经抢到白米了，就别浪费了，留着可以多吃2顿。弟妹，这个给你，你快擦擦，看你浑身是伤，你今日这般顶撞娘，待他回过神来，只怕你的日子会过得更难了。三嫂不用担心我既然敢这么做，从来就没担心过他会怎么样。他不是不想分家吗？这里的鸡鸭猪还没吃完之前，他赶我走，我还不愿意呢。弟妹你自己当心点，我先回去了。那老毕太太还在床上躺着了。你说明日娘会如何教训那小贱蹄子？还能怎么教训？还不是往死里打。这打归打，可不能打得动弹不了，要不然呀，这活计还得要我们来做。这你就放心好了，哪一次打完活计不是他自己做，他就是下不了床，娘也能将他打下床来干活的。想在娘的眼皮底下偷懒，哪是那么容易的？本来今日这事就不是我们该做的，那哒哒哒的不做了，还得让我们受苦。放心吧，也就今晚一觉醒来之后，我猜他就会后悔今日这般对娘了。本来今日这事就不是我们该做的，那哒哒哒的不做了，还得让我们受苦。放心吧，也就今晚一觉醒来之后，我猜他就会后悔今日这般对娘了。我不饿，你们先吃。你吃吧，刚才我放了很多下去，只有多不会少，以后呀，我都不会饿到你们的。秀，我是不是拖累了你们？张子轩终于还是开口问了出来。听到这话，简秀当下便愣住了，他没想到他会突然说这话。你拖累我们什么？如果你真的觉得拖累的话，那就坚强一点，努力让自己站起来。当年大夫不也说过，还是有机会可以站起来的吗？我知道，我也一直在努力，只是我这身子却毫无反应。慢慢来，有我在，一切都会好起来的。简秀坚定地说道。你从小便在这张家村长大吗？张子轩一愣，不明白简秀为何会突然这么问，但依旧如实地说道。我自己也不记得了，小时候的记忆我都没有了。简秀想想也觉得很正常，如今张子轩都已经24了，不记得小时候的事情倒也正常，只是仍是不死心地问道。一点记忆都没有了吗？可能是我长得不讨喜吧，我只记得小时候我明明很乖，但娘却永远都是打我的。这就对了。为何如此说？实话跟你说吧，我怀疑你根本就不是他的亲生儿子。张子轩一愣，就这么怔怔地看着简秀，两人夫妻多年，但他好像从来就没觉得他是一个这么睿智的人。简秀看着张子轩的表情，大概也知道他心里想些什么。你早就怀疑过对不对？不过那些对于我来讲都已经不重要了。是啊，如今他这副样子，确实不要说自己的身份，能活着就不错了，所以又何必去纠结这些呢？简秀正这么想着的时候，脑子里突然就响起了叮咚叮咚的声音。小仙女主人，我是可可，恭喜你的系统开启成功。什么系统？简秀一头雾水地问道。这突如其来的开口，张子轩的目光顿时扫向了他。见状，简秀立刻收住了口。小仙女主人，你可以用意识来与我对话，不用开口说的。意识？什么意识？就是这样，你不用真正的开口，你脑子里想的什么与我说就行了。我是你的系统，可以听得到的。那你告诉我，我这系统有什么东西？这系统说白了就是一个超市，里面应有尽有。听到这话，简秀顿时激动了。当真？那你可有药物可以治好张子轩？当
当然有啦。有，那还等什么？赶紧将药水给我啊！知道有药水了，简秀整个人都轻松了。现在还给不了，给不了，什么意思？你拿不到还是怎么样？说清楚，你把话说清楚。简秀朝着可可就是一顿炮轰，可可也不急，在可可的细心解释下，简秀大致也明白了系统的功能。老天也算是待我不薄了，还给我配了这么一个超市。不过眼前最重要的事情还是分享。有了这超市，凭着我末世里的经验，我就更有信心带着这一家子吃香的喝辣了。次日一早，我的母鸡呀，家中就这么2只母鸡下蛋，我还指望着这鸡能多下一些，好留着给我大孙子书院回来吃呢。老刘氏在一旁哭天喊地的说道。张老头也气，他没想到一向乖巧胆小的四媳妇会突然变得这么彪悍。老头子，你快看看，我就这么2只下蛋的老母鸡，昨天被那个小可爱嘎了1只，这可是我留给我大孙子的呀。老刘氏口中的大孙子就是大房方妙娟的儿子大头，因为是长孙，张老头与老刘氏商量过之后，咬了咬牙，终是给他送到县里的华恒书院。如今到学院也已经有2年了，每次回家，老刘氏总是将最好的东西都留给他。你个小可爱，你又来干什么？让开！小可爱，你要干什么？你给我放下！今日你若是动了这鸭，我定不饶你！嘿嘿，我不只要吃这鸭子，看到那猪了没有？我连那猪都不会放过。简秀，这些鸡鸭家里都是留着下蛋的，你若是再嘎1只，别怪我对你不客气。张老头在这家中向来说一不二，家中无论是谁都不敢顶撞他半分。然而简秀像是没看到他一般，逮着那只鸭子的脖子轻轻一扯，鸭子瞬间就去卖咸鸭蛋了。简秀，你昨天教训你们的事情，你们不会这么快就忘了吧？还是说你们觉得我还是之前那个傻傻的简秀，被你们打还不会还手的那个傻子？我告诉你们，我早已不是之前的那个简秀了。你们这里的人谁动我一下，我定会10倍奉还。这话一出，准备动手的张老头顿时停了下来，瞪大双眼，就这样不可置信地盯着他，嘴巴张了合了张，愣是说不出一句话来。老头子，你说这可如何是好呀？原本以为不分家，过2日这哒哒哒的还会如之前那样勤勤恳恳的干活，谁知如果真的将这4房的人分出去，那可以说就吃大亏了。他们4房的人吃的比其他3房都要少，干的活却是其他几房人的好几倍。老头子，如今这情况不分家，天天让他们这么吃下去也不是办法呀。就这样，2人还在商量着怎么对付简秀。4房屋里，简秀已经将那只鸭子下锅了，他们应该也快受不了。不过明日还有1天，明天得将那头猪赶了才行。可可，在的，主人。积分好积累吗？主人，这个很难说的哦。如果是系统极为稀缺的植物或者动物，那能换到的积分自然就多了，1个积分就可以换1块钱。如今超市里的大米是3块钱1斤，搞活动的时候可能就便宜一点了。看来我要尽快进一趟深山才行。一旦分家了，以张老头与老刘氏的性子，肯定不会让我们4房的人带走任何东西，所以必须要为分家做好这些打算才行。6头，你去里面看着火，娘出去一下。好，娘你小心一点。6头，你去里面看着火，娘出去一下。好，娘你小心一点。小可爱，我告诉你，你可别又耍什么花样。你若是……老刘氏话还没说完，就看到简秀朝着猪圈的方向走去。老大家的，快去叫人！简秀，你今日要是敢动这猪一下，我定不会饶你。哦，你要如何不饶我？我说这话的时候，老刘氏甚至已经东张西望的开始找家伙。那里有一根棍子，你捡起来就行了。怎么不捡？那我可就不客气了。简秀，你敢？你就站在那里看着，看我敢不敢？你们还站着做什么？还不拦着他？张老头见拿简秀没办法，直接就朝着自己的3个儿子吼道：“弟妹呀，你这么下去也不是个办法。这猪如今宰了，实在可惜。这到年底了，起码得有200-300。何况如今正是长得快的时候呀。”老三，你与他一个小可爱废话那么多做什么？大哥、二哥，你们不要冲动，四弟妹她也是。话还没说完，简秀便朝着张子荣与张子华冷冷地勾了勾唇，薄唇轻启道：“不自量力。”还有要上来找喜的吗？没有的话，我可要嘎猪了。也不知道出于什么心理，众人听到简秀的话之后，便下意识地往后退了几步。这就对了，省得我再出手，受伤了又要花几10个铜板请大夫，又何必呢？反了，你这是要反了！子父，快去找李正。OK。此时的张老头也已经意识到一个问题了，那就是这家必须分，不分也得分。再这么下去，这家里的东西都要被4房的人吃完了。简秀，我同意分家，我同意分。不好意思，晚了。
我的猪，我的猪啊！你这个大的！简秀，我已经同意分家了，你们四房现在就可以出去了。你这算盘珠子都快要崩我脸上了，不好意思，现在我不想分了，在这家中吃香的喝辣的，分家做什么呢？简秀轻飘飘地说道，接着像是又想起什么似的。我记得娘说过，长辈在不分家，凡长辈在，子孙别立户籍分异财产者，按律例都会受到惩罚的。娘说的话，儿媳可是一直铭记于心，这家怎能随意分呢？老头子，你看看他，反了他了，真的反了。我提醒你们一下，大哥那里好像已经受伤了。简秀很是好心地说道，刚才他用榔头给张子龙那一下可是不轻呀，如今他已经吃饱喝足，这力道可不似昨日那样轻飘飘了。爹，子荣快不行了，快给他找个大夫啊！快，去把张大夫请来。张老头，我真是要吐了！怎么你们张家总是有解决不完的事？你让人叫我来又为何事？一看到李正，老刘氏就像见到救星一样，朝着李正便是一顿吐槽。子轩媳妇，你娘说的可是真的？是真的。你这是为何呀？李正叔，你看看我的3个孩子，再看看大嫂、二嫂、三嫂家的几个孩子，我家的骨瘦如柴，而他们呢？还有子轩那里，大夫早就说过，他要好好的补一下身子，这要是再不补，后果我都不敢想了。你这个大美人，你将我正在长瓢肉的猪嘎了，就只为你家那个残废的身子，你怎么不上天呀？李正，你瞧瞧，当着你的面都能说自己的儿子是死鬼残废，你想想你不在这里的时候，我们四房过的是什么日子？听到简秀的话，李正当下便侧过头，朝着张老头就是一顿喷。张老头呀，张老头，往日我是知道你偏心你前面的3个儿子，但这子轩也是我看着长大的一个孩子，从小到大都乖巧懂事，就是长大之后明知道走标危险，依旧冒着生命危险为这个家赚银钱。可你看看你都做了些什么？你呀，还真的是老糊涂呀！李正这话刚说完，一旁的张大夫便又急急忙忙地走到张老头面前说道：“我看子荣应该是伤到了里面，我这里也没什么别的法子，你们还是尽快带他去县城里另找大夫吧。”什么要去县城？娘，子荣这情况怎么回事？李正，你看看子荣，刚才张大夫的话你也听到了，我好好的一个儿子就被伤成这样，你说这可如何是好呀？你是说子荣是子轩媳妇伤的？可不是，这事我可没冤枉他，众人也都看到了的。子轩媳妇，你婆母说的可是事实？是我做的。这是什么情况？李正，那把榔头是大哥与二哥准备拿来对付我一个妇道人家的，你说我要是不还手，我可能就已经去见阎王了。放你的升天螺旋屁，明明就是你将我的儿子打伤了，你还强词夺理了。李正叔，公道自在人心，我的婆母是什么人？张家村里的人都知道，我简秀像叶秉承着人不犯我不犯人的宗旨，如果不是他们逼人太甚，我又怎么可能还手呢？这么多年，我在这个家中受了多少委屈，哪怕我不说，李正叔应该也明白。张文远原本他就不觉得老刘氏是什么好人，经过简秀这么一说，瞬间连那么一点点的同情心都没有了。张老头，你就是这么容忍你的儿子对子轩媳妇下手的？算了，你们老张家的事情我也管不了。原本我还想着，如果你真的想要分家，我倒是可以给你们主持公道。如今看来，你是半点也不值得同情呀。不能够呀，李正，你没看到吗？那个小可爱将我整头猪就这么嘎了，这还有没有天理呀？我不管，反正这家今日是分也得分，不分也得分。老刘氏继续贯彻他的作风，脱皮耍赖。张文远也是抱着来都来了，就顺手一并解决的心理，朝着简秀问道：“子轩媳妇，上次你不是说想要分家吗？这为何又不同意了呢？”李正叔，不是我不同意，而是我们一家5口就这么被分出去了，就算不饿喜也要冻喜了。这再过数月，天气就转凉了。以他们2人的性子，我们四房应该要说被赶出去更为合适一些。听到这话，张文远顿时一愣，还得是这简秀想得周到呀。张老头夫妻2人是出了名的尖酸刻薄，如今简秀与他们已经撕破脸皮了，就更别想要有什么好东西可以带走了。不得不说，这简秀真是聪明了。张老头，你看下，这是应该怎么说？你可别说人家四房怎样，别的我不知道，但子轩前2年还能干活的时候，走标可以赚了不少啊。我就不信你们夫妻2人手里没有存下半点银钱。张老头，你看下，这是应该怎么说？你可别说人家四房怎样，别的我不知道，但子轩前2年还能干活的时候，走标可以赚了不少啊。我就不信你们夫妻2人手里没有存下半点银钱。听到李正的话，老刘氏顿时一个机灵，倒是没想到李正这般为简秀说话，想到自己存下来的那几10两，老刘氏又恨恨地看了简秀一眼。李正哪有存下什么银钱啊？大头在县学里上学，你又不是不知道，你家孙儿不也在那里上学吗？每年要交10几20
20两就算了，还有比目纸砚那些可都是开支呢。张老头，单说你老张家的良田就已经有10几亩了，何况你们这些鸡鸭猪什么的，这些应该都不少了吧？李正，你再看看我们这一大家子人，老的老，病的病，平日里开支也不少，你觉得还有什么银钱剩下？如今子荣又这副样子，这去县城的银钱还不知道要去哪里找呢。老刘氏抹了把眼泪，可怜兮兮地说道。听到这话，蹲在张子荣身边的方氏又添油加醋地说道：娘，子荣这里怎么办？这要是没有银子，我就是去到县城也无济于事呀。你们这一家子还真的是。李正叔，我也不求他们能分我多少银子，我只想要村委那间茅屋以及那片地，如何？简秀算过了，整个村里，村委那里最适合他一家5口。最重要的是，那片地在众人眼里不值钱。子轩媳妇，那地方偏僻，你一妇人带着子轩，出个什么事也没人知道呀。李正叔不用担心，留在这里总归是碍爹和娘的眼。我们分开过了，他们应该也更能放心一些。况且，如果真有什么事情的话，我再过来找爹娘也可以。何况我们一家5口，总不能身无分文的过日子吧？听到简秀说还要回来，老刘氏立刻吓了一跳，眼球滴溜溜的转，终是忍不住开口道：趁着李正在这里，我不妨将话说清楚了。这分家也是你们4房的人先提出来的，日后有什么事情也与我们无关。你也别说我们无情无义，你想想你这几日做的事情，有哪一件是人做的？就算我们原谅你们4房了，待子荣醒来，他也不会放过你们的。老刘氏，你这话什么意思？我意思很明显了，都分家了，那他们4房自然就与我们老张家没有任何关系了。以后他们4房是大富大贵也好，贫困也罢，都与我们没关系了。老张，你来说说，你是不是也是这样的意思？李正，这分家确实也是老4家的先提出来的，我们也没有强迫他们。这2日简秀不止将自己的婆母打得浑身是伤，更是伤了老大，还有家里的这些鸡鸭猪都被弄得一团糟。你说这样的儿媳妇，我张大山敢要吗？儿媳妇你不要，那子轩呢？那孩子可是你自己的孩子，你还能不要不成？贼轩，他好意思吗？他媳妇对婆母动手之时，他连声都不吭一句。这2日我看他吃他媳妇做的吃食，吃得津津有味的。你问下他，当时的他可曾想过我们这些做父母的？爹，那你这话是什么意思？是不想要我们4房这房人了吗？不是你自己先提的分家吗？怎么现在又不依了呢？我只是说分家，并没有说其他的呀。但刚才听爹和娘的意思，好像不止要将我们4房分出去的样子呀。你做出此等大逆不道之事，还想得到我们的原谅？你真以为我们老张家就这么好欺负？爹，既然你都这么说了，我简秀也不是那种厚脸皮往上舔之人。只要你们将村后面那片地给我，我4房的人以后都不会纠缠你们老张家，哪怕我们死在那里，也与你们无关就是了。简秀一副赌气的样子说道，实则心里已经乐开了花。空口无凭。老张，你这话是什么意思？李正呀，嘴巴是说的容易，到时有什么事情了又找上门，到时嚷嚷的村里的人都知道就不好了。我不想再落下什么闲言闲语。老张呀，你这是想要与这4房断亲呀？李正，这不是我想不想的问题，而是这4房确实是寒了我们这一家老小的心呐。对对对，断亲一定要断亲，我倒要看看这个大美人日后可怎么过。一旁的刘氏咬牙切齿地说道，这2日他在简秀手里可是吃了不少亏，一直想要找机会报复回去，只是他完全不是简秀的对手。爹，你如果执意要断亲，那便断吧，只要你愿意将那片地给我们4房就成。不就是一片破地吗？你若是想要的话，拿去便是了。就这样，简秀被迫签了断亲书，同是村委那片地也归他所有了。看着手里的地契，没人知道简秀内心有多激动。这猪至少有上百斤，我也不说全部要了，至少也要给回我们张家1大半吧。这猪与你有什么关系吗？是你养的，还是你割过一次猪草？又或者说，刚才杀猪的时候，你有拔过一根猪毛？简秀一连几个问句，问的老刘氏一脸懵逼。还没等他反应过来，简秀的声音又来了：回答不出来，回答不出来，那就是都没有了。既然都没有关系，那这猪肉你有什么资格问我要？志勇兄弟，子轩那里就麻烦你们了，还有那些东西也麻烦你们帮忙搬一下。嫂子你放心，保证不会落下一件东西。张志勇是李正的儿子，平日里与张子轩的关系不错。另一个叫张海飞，听说了张子轩的事，立马就赶了过来。老头子，那猪肉，那猪肉。算了，把这煞星赶走了，已经是烧高香了。子轩呀，这屋子是人住的吗？这是我家祖屋，小时候我就是在这长大的。子行，实在不行的话，
你就先去我家那里住上一段时间。不行不行，开玩笑，如果真的去了李正家住的话，那我心里的秘密不就更加容易被暴露出来了吗？嫂子不用觉得不好意思，这屋子不修整一下，怕是不能住人了。如今天气还挺好，不冷，只要将屋顶先修整一下，我们将就着住一段时间就好。这屋子里面稍微收拾一下，也不是不能住。爹，你渴吗？要不要二丫给你装水喝？爹不渴，谢谢二丫。六头七头，一会收拾好了，你们就休息一下，娘到后院那里看看。娘，你去吧，我们不累。可有发现不一样的花草类的？没有呢，秀秀你不用担心我会漏点，我都是系统检测，有的话会自动提醒你的。不过你眼前的那些车前草是一味药材，你知道吗？药材？你是说这眼前的这些？对呀，你采来晒干之后再拿到县城里的药材铺去卖的话，应该也是一笔收入的。这些真的是草药？听到可可这肯定的话，简秀想也没想，便拔了一株，再看看这四周，满地都是。如果真的是药材的话，那凭他一个人是肯定拔不完的，何况还要洗，还要晒呢。可可，你能扫描到多远的距离？就是绕着你身边2米内的地方。这么点距离，这系统能扫描到什么东西呢？不过秀秀，你前面不是有蕨菜吗？那个不是可以食用的吗？看到了，刚出来的时候我便已经看到了。这样说着，简秀便快速地扯了一把蕨菜，接着又找了一根较大的楠木。可可，你再帮我看一下，那药水要多少钱？你说是治疗张子轩的药水吗？那药水是经过高科技研究出来的，非常珍贵，要88万积分。不过现在没有折扣，1年当中有好几次是可以打8折的。88万？简秀瞪大双眼，不敢置信地问道。这么看来，张子轩想要彻底恢复，还不知道要等到猴年马月了。唉，革命之路漫漫，还需长期不懈努力奋斗呀。嫂子，这屋顶已经修好了，不过我看这房子应该也住不了多久。这屋子四处漏风，到冬日的话，这里面可住不了人呀。我知道，这只是暂时的。他一妇道人家，带着3个子女，还有一个瘫痪的丈夫，老张家又没给他半分田地，他拿什么来建新屋呢？他们这样出来，不被饿死已经不错了。看着张志勇的表情，简秀当然知道他心里的想法。不用担心，我有分寸。对了，志勇兄弟，我刚去后院的时候，见那里有药材，明日下晌，你们带上春枝和林霞一起来，我们一起到后山脚下那里一起采药材。嫂子，你还认识药材？还别说，刚才凑巧了，那药材我认识。嫂子，是什么？车前草，就是你们喊的拂衣草。拂衣草？那怎么会是药材呢？如果真的是药材的话，早就被人采完了，哪里还能轮到咱呀？我刚拔了一株，是不是你明日拿到县城的药材铺问一下，不就知道了？好，我明日去县城的时候顺便问一下，如果药材铺真的收的话，那就让春枝与林霞也一道过来帮忙。志勇、海飞，这个给你们，让你们在这里用饭，你们也不用。这猪肉你们就一定要收下了。嫂子呀，你们这日子都这样了，这个我们不能要。嫂子，你可以拿着这肉换些大米回来的。你们也看到了，这里有上百斤，你们如果不帮忙吃一些的话，也会坏掉的。快拿着吧。简秀一把将猪肉塞到2人手里，大有一种一锤定音的感觉。子轩呀，这猪肉太多了，立正。你嫂子都给你们了，你们带回去吃就成。再说了，这猪肉也不是我们自己的，你们也知道那是老张家的，不吃白不吃。果然还是男人了解男人。张子轩这么一说，2人只有提着猪肉往村中心走了。秀，我刚才见你抬了一根大木头回来，你是要做什么吗？我想给你做架轮椅。轮椅？那是什么东西？就是如马车一样的东西，你坐在上面，自己用手滑动着轮子来走路，这样一来，你便不用整天躺在这床上了。听到这话，张子轩双眼顿时发亮，随后像是又想起什么似的追问道：那你知道要怎么做吗？知道呀。简秀下意识的回答，只是说完之后才想起，原身是完全就不会木工活的一名妇人。不过她简秀是什么人？她最擅长的便是胡编乱造了。以前有你的时候，我可以不会，但这2年我学会的东西很多，多到你不敢相信。果然，听到这话的张子轩内心更加愧疚了。秀儿，你放心，如果轮椅真的可以滑动的话，很多活计我也是可以做的，到时你就可以不用那么辛苦了。再辛苦，我们现在也熬过来了，不是吗？对呀，都熬过来了。4日，受生物钟的影响，一大早简秀便已经起来了。穿越过来这么多天，昨晚是他在这里睡得最安稳的一天。简秀不知道，他刚出去的时候，床上的张子轩便睁开了双眼。其实他整晚都没有睡，他一直都在想，简秀为何变化会如此大？一个人哪怕经历的再多，也不可能是一夜之间就性格大变吧。算了，不管怎么样，她现在还是我的妻子，还是孩子的娘。既然醒了，那就出来试一下轮椅吧。做好了。来，我扶你出去。怎样，还满意吧？满意满意，真的可以走，真的动了，这轮椅真的动了。有了这个轮椅，我也可以帮忙干活了。你先前不是说要去采车前草吗？你们去采了之后，我在家中洗和晒。这洗和晒是可以，主要是这水不方便。我想偷一条管子到我们这院子里，这样就不用再绕一圈到后院那里去打水了。管子？这里离后院那里有多远？说远不远，说近也不近。要不我推你出去看看，顺便试试这轮椅。不用你推，我自己就可以。说这话的时候，张子轩已经率先朝着外面走去了。2年了，这还是简秀第一次看他
笑，不得不说，他笑起来真的很好看。看这距离也不是很远，我们这样走的话是要绕一个圈，但如果你想要搭管子的话，从这里直接搭过去，很近。你的意思是？那些竹子看到了吗？你去砍几根过来，我来弄。听到张子轩的话，简秀当下便反应了过来。对啊，我刚才怎么就没有想到用竹子呢？你等着，我现在就去砍。简秀走到竹林时，再看到那大片大片的竹笋，整个人都惊呆了，连忙砍了几颗竹子，连带着拔了2个竹笋，便朝着张子轩跑过来。你看，这是竹笋，这可是好东西。什么是竹笋？就是这种，你们不吃吗？这个可以吃。可以啊，这个用来炒肉，老好吃了。说这话的时候，简秀脸上尽是得意之色。见状，张子轩也没有开口，就这么怔怔的看着。怎么了？为何这般看着我？对不起，我让你们娘几个受苦了。听到这话，简秀一愣，好一会才反应过来张子轩为何会如此说。你以为我与你开玩笑，还是说你以为我这2年经常吃这个？你还真别不信，这竹笋可是好东西。你等着，中午我就做给你吃。回到茅屋，3个小子还没有起来，我去那片竹林拔点竹笋回来，等他们醒了，让他们自己做饭吃。你小心点。张子轩柔声说道。不知道为什么，眼前的简秀总是给他一种既陌生却又安心的感觉。爹，我来帮你吧。醒了，饿不饿？饿的话，你们就去做点粥来喝。你娘去了后山的那片竹林里。不饿，娘是去砍这些竹子吗？不是，是去拔竹笋了。竹笋？那我去帮娘吧。我也去，我也去。七头笑眯眯地说着，人却已经朝着6头的身后追去了。那片竹林很近，张子轩也不担心他们会发生什么事。原本我还打算今日进一趟深山，看下有没有什么收获，如今看来又得再搁置几日了，起码也要将这片竹笋给拔完才行，否则这竹笋就老了。简秀正美滋滋地想着，便听到了6头和7头的声音。娘，我们来帮你。哦，娘，是不是拔这些？就是拔这些。所有像这样的都可以拔吗？对啊，都可以拔。说着，2人便蹲下了身子，而简秀则是专门挖那些较大个的，这些用来晒笋干最好了。娘，爹说这些竹笋可以吃的，是真的吗？自然是真的。今晚娘就用这些竹笋给你们做吃的，好不好？好呀，如果好吃的话，我们就拿到集市上去卖。娘也是这么想的。待娘赚到银子了，就像大头一样，送你们俩去学院里上学，好不好？兄弟2人在听到简秀的话之后，当下便愣住了。去学院？娘，你说的是真的吗？自然是真的，娘何时骗过你们？可是娘，去学院要好多银子，大头去学院里1年就要快20两了，还不加笔墨纸砚那些。对呀，娘，你让7头去就成，我就不去了，而且我也不喜欢读书。听到这话后，简秀当下便愣住了，许久后才再次开口道：你们再给娘一段时间，娘肯定能赚够银子，送你们2个一起去的。娘，我们都相信你。接下来的时间，兄弟2人便在这里拔，而简秀则是用锄头来挖，满了之后又背到小院那里去。院子里的张子轩也已经处理好那些竹子了。是要将这些皮都剥了吗？都要剥了，剥完之后再用清水煮一遍，这样吃的话就可以去除掉这些苦涩味了。好，那我先剥，剥完我再放到锅里去煮。爹，我也来帮你。二丫乖巧，你去那里玩就行，这里爹爹来做就可以了。嫂子，子轩，原来那符乙草真的是一味药材呀。那药材铺老板收吗？收，他们掌柜说了，不管有多少，他们药材铺都收。是要晒干的吗？不晒干也成，不晒干的话就1文钱1斤，但如果洗净晒干的话就15文钱1斤。那依你之见，你们是想晒干呢，还是想直接就这么拿去卖呢？自然是晒干。我也觉得晒干好一些。晒干的话，我可以在家中帮忙洗晒，你们只要拔回来就成。这院子够大，如今天气也好，不出2、3日便可以晒干一扎了。最先令也是这时，张志勇才发现张子轩是坐在轮椅上的，绕着他转了一圈。张志勇这才发现这轮椅的独特之处。最先，这是你做的？不是我，是简秀做的。嫂子，你是怎么想到这东西的？我就是见你家的牛车，这才想到这轮椅的。其实，在老宅的时候我就想做了，只是你也知道，当时连肚子都填不饱，又哪里有那个精力来想这些事情呢？优舍，现在好了，子轩也能帮忙做些事情了。最先，你这是做什么？简秀说这些竹笋可以吃，这不，他们拔回来，我就将这皮剥了。可以吃吗？这东西如果真的可以吃的话，哪里还能轮得到我们呀？我相信简秀，他说可以吃的话，那肯定就可以吃。我怎么就有一种被喂了狗粮的感觉呢？志勇，如果你确定药材铺会收的话，那下午就让春枝与海飞他们夫妻俩一道过来收，收好之后，在这院子里洗就成。在这里多不方便呀，全部抬到村中央的那条河里洗不就完事了吗？那怎么行？如此一来，岂不是全村人都知道？对，你不说，我还真的忘记了，就在你们院子里洗，正好你们住在这村尾，平日里没什么人来，倒也不担心被发现。只是这水的事情你就不用操心了，你们只需去采就行了。志勇，今日就在这里吃午饭，你不是说这竹笋不能吃吗？今日我就烧这竹笋让你尝尝。不用，我回去吃就好，我就是过来跟你们说一声，一会我就带着春枝还有海飞他们一并过来。见张志勇确实不想留下来，简秀也不为难他，随手从锅里捡了几个刚才用开水煮过的竹笋，塞到了张志勇手里。你回去再用清水泡一天，那样味道更佳。好。
娘，好吃，真的好好吃，我从来就没吃过这么好吃的菜。大哥，一会吃完饭，我们再去多拔一些回来。娘说了，这些晒干之后可以放2、3年呢。去，肯定去，到时我们还可以拿到集市上的酒楼去卖呢。对啊，我怎么就没有想到呢？想到什么？就是直接将这些竹笋卖到酒楼里去啊。你这是有什么想法吗？想法确实是有点，只是这酒楼怎会平白无故的收我们的东西了？你还别说，县里月香楼的吴掌柜与我倒是有一些交情。当真？自然是真的。太好了，这样一来，我们离目标又前进了一步。目标？你的目标是什么？自然是6头与7头。我想赚够银子之后，送他们去学院上学。去学院？我也知道，我这么说，你可能会觉得我信口开河，但我只要告诉你，我并非是随口说说，我是认真的。我知道你是认真的，但你知道要送一个孩子去学院需要多少银子吗？我手里还有好几个菜方子，一会晚上我做给你们试一下，如果可以的话，倒是可以再与吴掌柜那边商量一下。菜方子？对啊，这都是我自己研究出来新鲜吃食，希望能卖个好价钱，到时我就可以送他们兄弟2人去学院了。想到刚才6头的懂事，简秀就更加觉得不能就此耽误了他。然而张子轩在听到简秀这话之后，并没有开口，他还真不知道该怎么形容简秀的厨艺，他也是知道的，要真形容的话，只能说一般般。为何这么晚了，这晚饭还没做好？娘，你也是知道的，子荣这一次伤得很重，这都1天过去了，他根本就动弹不了，一时之间我也脱不开身呀。哟，大嫂，你这话说的，以前四房还在这里的时候，那子轩可是躺了2年，人家4弟妹不也照样啥都干嘛？怎么到你这了，就什么都干不得了呢？陈氏说话阴阳怪气的，而3房的王氏则是没有开口，他知道，但凡他一开口，大房与2房便会对他接连的炮轰。老3家的，我说大嫂，他说要照顾大哥，你呢？你又要照顾谁呀？二嫂，我也是在外面干活刚回来，你也是看到了的。少废话了，回来了就给我去做饭。老刘氏朝着王秀英就是一顿怒吼，不知道为什么，自从4房的人搬出去之后，他就是觉得哪都不对劲，可是又说不出来到底是哪里不对劲了。老2家的，今日的猪草没打吗？为什么那猪一直在叫？娘，你这可不能怪我呀，早上一大早我就打算去打猪草的，只是刚准备出去，大嫂就喊住我了，让我不要去，说一会她帮我去打。老大家的，有没有这回事？你个天杀的，你竟然敢污蔑我！好在今日我是雨蝶他们一并下地干活了，没有偷懒，否则今日这一顿打是少不了。我可没有污蔑你，这话很多人都听见了的，不信你问问3头和4头。我呸，3头和4头都是你的儿子，自然是向着你的呀。实在不行的话，就等我儿天一回来家中，再替我这个做娘的主持公道。方妙娟也很聪明，知道这个时候将大儿子搬出来，众人顿时不敢出声了。他们还没分家，一旦他的大儿子出息了，连带着2房3房都要仰仗他们大房的鼻息。以前这些活计从来就不用自己操心，如今好了，4房一走，这鸡鸭猪的全都落在我的肩上了。老3家的，饭不用你做了，你快去打点猪草回来。手里的活还没干完，王氏便听到门外传来了老刘氏那张扬的声音。怎么，我现在还喊不动你了是吗？娘，我去，我现在就去。那还不赶紧的，真让我这猪饿出个好歹来，我把你当猪养。雪姨，对不起，我不知道娘会这样。你没有对不起我，其实有时候我还挺羡慕4弟妹的。雪姨，4房如今的日子怕是不好过啊。我知道，一会我们经过那里，过去看下。还是不了吧，我们快点打完猪草回去，今晚应该又没给我们留饭了。这日子我是受够了，你说我们也提一下分家可好？你疯了，你还真敢提呀？为什么不敢提？我们3房有手有脚的，只要爹娘那里给我们1、2亩地，还怕养不活咱们一家4口？再说了，你还可以上县城去做点散工，不比咱们现在强多了。自从4弟妹他们被分出去之后，原本属于4房的那些活计，如今基本都已经落在我们3房头上了。本来这打猪草就是2房的事，你看看现在又是谁在打？还有大嫂可是说过，大头上学院的钱不够了，就会卖了我们的大亚。我知道了，我来想想法子。4弟，这么晚了你还没有睡？怎么这个时候了，你们还要去打猪草？4弟，你这个是轮椅，你弟妹坐的。那4弟，你如今坐着这轮椅可以四处走了是吗？可以了，还可以编织一些被篓，到时让简秀拿去集市上卖一下试试。4弟，那你去睡吧，我们就是经过这里，听到你们院子里面还有声响，这才想着过来看看。没什么的话，你就早点睡吧，我们也该回去了。好，你们也回去吧。张子轩轻声说道。只是在看到夫妻2人往回走的时候，张子轩终究是不忍心，又朝着2人喊道：你们先等等。4弟，怎么了？是不是有什么需要帮忙的？这是我们晚上吃剩下的，你们拿着路上吃吧。这不成，你们本来就没什么吃食，这里都能顶你们一家子1天的吃食了。拿去吧，我那里还有。再说了，老宅那些是什么人，我都很清楚。你们夫妻2人这个时候回去，哪里还会有吃食？不止你们，5头和大丫应该也没有了。
四弟，你们这日子……你们不用担心我们有吃的，这些你们就拿回去给孩子们吃吧。说着，张子轩便转身朝着院子里面走去，双手拨动着轮椅。不过刚走2步，便看到站在门口处的简秀。看他的样子，很显然他站在那里已经有一段时间了。秀儿，刚才那些米饭，我没有要怪你的意思，你也没有做错，所以你不用向我道歉。简秀直接打断张子轩的话说道，接着又走到他的身后，推着他的轮椅朝着房间里面走去。他的意思很明显，就是不希望他再停在这院子里干活了。秀，我不累，何况如今还早，我还想再干一会。你今晚干晚了，明天就没精神了，那明天自然就干得少了。如此一来，你干的活不还是那么多吗？次日天还没亮，张子轩便已经出现在院子里。昨晚虽然他也想再多包一些竹笋，但上床没一会，他便睡着了。早早醒来的时候，他自己也觉得奇怪，不明白自己这段时间睡眠为何会如此好。娘，你今日要去县城吗？你要与娘一道去吗？不了，娘你去吧，我想去多挖一些竹笋。那你们去吧，娘早点回来，到时给你们带好吃的。那些竹笋拔完之后，你们堆在一边就成，待娘回来后再背回来，知道吗？知道，娘你小心点。各位客官，请问需要点些什么吗？我想找你们掌柜，方便吗？听到要找掌柜，店小二当下便一愣，再看简秀后面的背篓，大概也知道是什么事了。娘子可是要出售这猪肉？如果是的话，那倒不用非要见我们掌柜。除了这猪肉，我还有一事想要找你们掌柜。那小娘子能够说是什么事吗？小二哥实在不好意思，这事情可能还真的要见到你们掌柜的才行。简秀知道自己这话未必能见到人，又连忙说道：我知道你们掌柜姓吴，名明堂，今日是我丈夫张子轩让我来找他的，你且先问下他，看他是否愿意见我一面。听到说认识掌柜的，小二沉默了片刻，终究是朝着简秀点了点头。小娘子，你先在这里等一会，我先知会我们掌柜一下，但他见不见我就不敢保证了。好，那劳烦小哥了。小娘子先在那边坐一下，如今还没到饭点，那边都有位置。简秀朝着小二指的方向走了过去。不得不说，这月香楼给他的第一印象还是挺不错的。自己明明身穿满是补丁的衣裳，偏偏小二没有半点瞧不起他的意思。小娘子，我们掌柜在楼上，他同意见你，你现在上前去，楼梯口右转那间包厢就是了。好，多谢小哥。你就是子轩的妻子，想不到吴掌柜还记得子轩。记得，怎会不记得呢？当年我还让他帮我带过一次东西去上京呢。原来如此。子轩没有与你说过。吴掌柜说笑了，镖局帮人带东西向来都是不透露客人半点信息，哪怕我身为子轩的妻子，他也从来就没有与我讲过他镖局里面的事情。说这话的时候，简秀还一脸真诚，他知道吴掌柜这话很明显就是在试探自己，但是明人不说暗话，简秀不喜欢这种打哑谜的感觉。小娘子果然爽快，说吧，今日来找老夫是为何事？吴掌柜，不瞒你说，今日我是来与你做买卖的。就是你逼楼里的猪肉吗？这猪肉只要没坏的话，看在子轩的面子上，我月香楼也可以收下。掌柜误会了，除了这猪肉，我还给吴掌柜准备了几样新鲜吃食，保证可以让吴掌柜满意。听简秀说到吃食，吴掌柜顿时失望了。这种事情他每隔2-3天便会遇上，但大多数都只是一个噱头，并没有让他觉得有半分新鲜感。吴掌柜何不让我一试呢？这事你也不会吃亏，好吃你可以问我要配方，不好吃我也不会另收你的银子。而且有一样是最关键的，那就是我这菜式，如果你觉得好吃的话，我可以保证是你月香楼成本最低的一道菜式。小娘子如此有信心，我今日能来这里，那自然就是对我这道菜式很有信心了。掌柜是否愿意给我一试？可以。小娘子这菜式要做多久？很快，不到1刻钟的时间。如此快？自然。吴掌柜只需知道，我不是那种随随便便带着一个稍微好吃一点的菜式上来信口开河之人。我能上来这里，必定是有十足的把握，觉得这道菜能给吴掌柜惊喜了，才会上来的。简秀一副淡定的样子，确实勾起了吴掌柜的好奇心。敢问小娘子这次带来的菜式是什么？我先做出来，到时吴掌柜尝尝，看看吴掌柜你能否尝出来，可好？成，小娘子现在就去做吧。吴掌柜，你尝尝。此时的简秀在看到吴掌柜之后，就跟见到财神爷似的，激动又兴奋。吴掌柜也没与简秀客气，实在是这菜太香了。这也太好吃了吧！你这是什么做的？怎样，吴掌柜？味道方面有没有哪里需要改进的？简秀朝着正狼吞虎咽的吴掌柜问道：改进什么？这已经很好了，确实不需要改进了。不过我很好奇，你这到底是什么吃食？还有你刚才说的低成本，这又是荤菜，怎么可能低成本呢？我就怕一会我说了，吴掌柜你会不相信？简秀一番解释过后，吴掌柜不敢置信地瞪大双眼。什么？你说这是猪下水？我就说嘛，这嚼劲确实熟悉，只是这味道，所以我才给吴掌柜你卖这个方子。据我了解，一副猪下水只要2-3文，然而这一副猪下水，吴掌柜你就可以做4-5碟子的菜。
菜，你说这是不是小成本了？简秀呀，老夫还真的是小瞧你了。那你与老夫说说，这个方子你想出多少银子？吴掌柜，你也知道这猪下水便宜，其实我自己也可以摆个小摊在路边卖，只是我不想费那个时间，否则的话，这样好吃的吃食，我还真的不打算卖了。吴掌柜，不妨先说说，你愿意出多少银子？这个呀，容老夫想想，容老夫再想想。如果吴掌柜真的为难的话，我不卖也是可以的。那不成，简秀，你既然都来这里了，老夫自然也不能让你失望而归不是。我给你这个价位如何？看着眼前的几个手指，简秀愣了好一会，都没有反应过来。这里是4个手指，那是4两呢，还是40两呢？怎么你还嫌少？最多只能再加10两，再多的话可就不行了。见简秀犹犹豫豫的样子，吴掌柜又再次开口道。听到这话，简秀双眼顿时发亮，内心激动无比，表面上却依旧是那副淡定的样子。既然吴掌柜是熟人了，50两就50两了，我也不是那种不知足的人。好，那简秀娘子先等会，我这就命人去给你拿银子。这一趟下来，简秀可以说是满载而归了。出了酒楼，简秀第一时间便去了成衣铺子买了10套衣裳，家里5个人，1人2套。接着又去了2米铺买了大米、面粉、黄豆，路过铁匠铺时又买了一把弓箭与匕首，这才出城去往村里牛车停靠的地方。嫂子怎么买这么多东西呀？这些都是家里需要的，走吧。好的，嫂子坐稳了。简秀，你老实说，以前你家子轩走镖的时候，你们夫妻俩是不是偷偷藏下很多私房钱，没交到宫中？老婶子，你哪只眼睛看到我们夫妻2人昧下很多私房钱了？我简秀敢对天发誓，如果真的有昧下的话，我全家天打雷劈，不得好死，这总行了吧？真不是简秀非得对自己这么狠，而是村里的这些长舌妇，如果你不及时制止的话，一传十，十传百，很快整个张家村就会传出他们夫妻昧下私房钱一事了。哎呀，虽你这话说的，我不过就是开个玩笑。老婶子，这话还是不要乱说的好，我听了倒不觉得有什么，这要是别人呀，可能就会觉得你别有居心了，这样可不好了。我有什么居心？简秀，你这话可不能乱说呀。你看看，我不过就是这么举了个例子而已，你就这么大反应了？你刚才那样说我，那我岂不是要拿大刀砍你了？我怎么就不知道这简秀何时变得这般伶牙俐齿了？娘回来了。简秀还没走进茅草屋里，便听到6头7头还有2丫激动的声音了。你们吃午饭了没有？娘，我们不饿。一听这话，简秀便知道他们定是没吃，说不饿，无非也是想要省点粮食。6头，帮娘把东西拿屋里去。娘，你给我们都买了新衣裳吗？一会吃完饭你们都试试。娘，你怎么买这么多东西呀？这些都是要用的要吃的，娘今日卖东西赚了点银子，总不能一直让你们饿肚子吧？说这话的时候，简秀自然也注意到了张子轩留在自己身上的视线。你可知道我今日那株下水配方卖了多少银子？看你的样子，应该卖的不少，10两。差远了，再猜。难道是20两？见张子轩这个样子，简秀更是神秘兮兮的伸出了5个手指。我还以为是20两呢，5两其实也已经不错了。是50两。什么？50两？是不是不敢相信？但确实就是这个数。还有那猪肉也是，吴掌柜也按市场价15文收的。我还以为放了2、3天不新鲜了，他不要呢。想不到他这人还挺好的。简秀还在这里碎碎念念，转眼却发现张子轩仍是保持着刚才的那副样子，一副没有回过神来的样子。怎么，你不相信？你看看吧，我今日买了些东西后，还有40多两，都在这里，没有骗你吧？我相信你，我只是不敢相信，我们这样就有40多两，不对，50多两了。对啊，我也不敢相信。你说这银子我们是用来造房子先呢，还是先送6头7头去学院的好呢？简秀话音刚落，便听到屋子里面的6头与7头同时说道：娘，我们先不去学院，我们等家中造好房子后再去学院。我也觉得还是先造好屋子，再送他们去学院的好。如今这茅草屋用来短时间住的话，那还行，但如果到了冬天或者雨下的大一些，里面可能都会漏水。其实简秀也比较倾向先造房子，6头7头那里去学院，到时还可以再等等。不知道李正家的那青砖瓦房一共造了多少银子？好像快20两，具体多少？一会智勇带车间草回来，我问问他就清楚了。房子的事情稍后再说，现在最重要的是先去填饱肚子。可可，主人，我在呢。你那里有设计稿吗？你是要造房屋的设计稿吗？有是有，但要用积分来买。设计稿如今有折扣的，只需258个积分。这也要积分？主人，这还是如今的活动价呢，平时都要318积分。不过主人，你也别担心，如果你能让这系统升级，一些普通的知识我就可以免费为你科普了。还有这种好事？那要怎么升级？你花的积分够多了，系统就会自动升级了。升级了，系统还会赠送主人一个储存空间的。主人，你要加油呀！储存空间，看样子得尽快进山一趟才行，不然这系统不升级跟没有什么区别。第2天一大早，醒了，早饭我已经做好了，在那锅里，赶紧去吃吧。你起得这么早？都醒了，躺着也睡不着了，干脆就起来了。好。
对了，一会吃完我就要出门了，你在家没问题吧？简秀随口问道，他自然也知道不会有什么问题。不说张子轩会点手脚功夫，就是这2日，张志勇与张海飞他们也会时常来家中处理车前草，也不会出什么事了。有什么问题，你且放宽心吧。还有那些黄豆，我已浸泡好了，一会你如果咸了的话，就帮忙蒸煮一下。我刚还想问你呢，你怎么泡这么多黄豆？这一顿半顿的也吃不完呀。这并不是用来吃的，我是用来做新鲜东西的，待我做出来你就知道了。见简秀不愿意多说，张子轩也没再继续追问下去。这2日简秀给他的惊喜已经很多了，慢慢的他好像也已经习惯了。我不确定吴掌柜今天会不会过来，不过很大可能是不会过来的，他就是在着急，应该也会过2日再来，你倒是注意一下。好，到时他来的话，我就先将这院子里的东西收拾了，再让他进来。那我走了。好，注意安全。可可，我现在开始进深山了，如果有好东西的话，你记得要提醒我一下。知道，你就算不说，我也知道。不过你也别抱太大希望就是了。为什么？之前我不是说过吗？我只能扫到附近2米的距离吗？想要扫得远一些的话，那就得花费一些积分。那也得要我有积分用才行呀。加油哦，你行的。此时的简秀还在疯狂的赚积分，却不知昨天买了很多东西回来的事情，在村里已经传得沸沸扬扬的呢。村民都很是好奇他的银子是从哪里来的。想不到呀，平日里老实巴交的人，竟然藏了这样的心思，怪不得一门心思想要分家，感情人家早就藏了私房钱呀。娘，刚才村里的李婶子还说，那贱人还买了一个铁锅呢。什么铁锅？那可是大户人家用的东西，他简秀也敢用？可不是嘛，我们这都这么长时间了，铁锅连摸都没得摸一下，他们4房的人竟然用上了，这不过才分家几天呀，要说没有昧下私房钱，谁信呀？娘，不成，那些东西我们要回来才行，那些本来就该是我们的东西。此时的他们都没有想过，他们口中的4房与他们已经断亲了，分家只是好听一点，断亲叔2家都已经握在手里了。现在都在忙着收庄稼，不能耽误了时间。等今晚收工之后，我们就去找他们算账。我倒要看看他们还有什么好说的。老刘氏气冲冲地说道，而3房的张子富与王秀英却一直都没有开口。想到那日张子轩给他们夫妻2人的那团饭团，2人虽然也很疑惑，但到底还是没有开口。飞星，你可知道村里人都在说什么？说什么？昨儿个嫂子不是坐我牛车回来的吗？那李婶子也在，如今整个村子都传嫂子买了很多东西回来的事情了。我们这既没偷又没抢的，买再多的东西也与他们没关系吧？问题就在这里了，不知道是谁开始说的，就说是你以前走镖的时候昧下了私房钱。你猜这话要是传到老宅那里会如何？听到这话，张子轩当下便放下手里的车前草了，就这么坐在轮椅上一动不动。张志勇要是不提这事的话，他还真的没有想到这么多。也不知道简秀昨天还剩下的那40多两有没有藏好。子贤，简秀呢？他今日不在家吧？他今日出去了，可能要到晚上才回来。这院子里有这么多的车前草，你爹娘他们是断不能进来的呀，否则的话，这事就得传得整条村子都知道了。张子轩摇了摇头，他暂时还真没什么好的法子。实在不行的话，你就帮我跑一趟县城吧。跑县城？去那里做什么？不需要做什么，我只要让你帮我请月香楼的吴掌柜来一趟。成，我一会就去。应该不用着急去请。刚我过来的时候，还看到张子荣与张子富带着厨具去地里干活了呢。我猜测呀，他们应该会到傍晚的时候再过来。你到时准备好就成。不过这院子里的车前草确实不能让他们发现，不然啊，我们想要多赚些银钱就难了。这个你放心，今晚我与子轩都会在这里，他们来的话，我不让他们进来就成。听到老张家暂时来不了，众人才松了一口气。此时山里的简秀还沉浸赚积分的喜悦当中，完全没有想过昨天牛车上的事。秀秀，我觉得吧，你还是不要着急的好。这其他东西都能出积分，那说明不是系统的问题，就是这毒蛇的积分还没出来而已。很明显，这毒蛇的积分很高。但愿如此吧。我现在有多少积分了？现在已经快2000了。才2000吗？还是有点慢呀。这88万要攒到猴年马月呀。你这才多长时间呀？有2000已经算是不错了。子行，你自己在这里没问题吧？我能有什么问题？我的本事你又不是不知道。请问这里是简秀的家吗？张志勇话还没说完，便听到门口处传来的声音了。只是在看到门口处的人之后，顿时瞪大了双眼。你是吴掌柜？吴明堂在看到张子轩时也很惊讶，不过他不是惊讶在这里看到他，而是惊讶看到他坐在轮椅上面。子轩，你这……我这腿已经2年了，当年走镖的时候遇到土匪，一不小心就掉下了山崖，之后就一直成这样了。子轩贤侄，老夫不是这样的意思，我是不妨事，我已经习惯了。不知道吴掌柜今日前来是有何要事吗？是这样的，先前简秀给我们抓了一把新鲜吃食，说只要我们试过之后觉得好吃的话，就过来这里找他。那些东西他可以用合理的价格卖给我们月香楼。哦，原来是这事。他今日刚才出去了，不过他出去之前也有交代过我这事，倒是没想到吴掌柜会来得这么及时。吴掌柜要是不嫌弃的话，就进来再说吧。那我就不客气了。
子轩贤侄，你这椅子，这叫轮椅，怎样？不错吧？确实不错，不知道你们是在哪里买的？这种东西对于病重之人来讲，确实很不错，特别是那些无法动弹的老人，要是有轮椅呀，那就完全可以解决这些问题了。这个不是买的，这是简秀做的。这真的是他做的？吴掌柜不可置信地问道。只是在问完之后，想到昨日他在月香楼给自己的惊喜，又觉得很正常了。贵夫人还真的是一名奇女子呀。她是很厉害。张子轩低下头轻声说道。那不知道贵夫人能不能给老夫也做一辆这样的轮椅呢？吴掌柜开口问道。只是在问完之后，像是又想起什么似的。你别误会，银子方面都好商量，我就是想给我年迈的母亲也做一辆，她腿脚不方便，平日里大部分都是在屋内，想要出来一趟还真不方便。这个呀，那得等简秀回来才行，我还真做不了她的主。这是自然，不过话又说回来，昨日简秀到我月香楼给的那新鲜吃食，你这里多吗？能储存多久呢？那个东西啊，大概有100-200斤这样，这也只是大概，当然我们也不能一下子就给得到你们这么多。就是说，你们手上如今还没有这么多货是吗？对，这些都是手工细活，得慢慢做才行。这个问题不大，我们酒楼也不是一下子就能吃得完，不都是慢慢吃的吗？只是你们就只有100-200斤吗？没有更多了吗？最多300斤，还是少了点，不过300斤也成。你开个价大，这新鲜吃食就不要卖给别人了，你看成吗？吴掌柜是想只做你们月香楼的独家吃食是吗？不瞒你说，这正是我的想法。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那得等简秀回来才行。这吃食啊，也是他做出来的。按道理来讲，他也应该要回来了呀。李家村就在隔壁，哪怕他是走路过去的，这个时辰也该到家了呀。张子轩心里正这么想着，便听到门口处传来老刘氏的声音：“你个杀千刀的，你们就不怕被雷劈呀？张子轩，你这个没良心的大帅哥，你给我出来！”单听这声音，张子轩便知道他们是为什么而来了。果然无利不起早啊！这太阳还没下山呢，他们便已经找上门来了。这家人在这方面从来就没让我们失望过呀。子轩贤侄，这是吴掌柜，你别误会，这是我慢慢与你解释。接着，张子轩便将这些年发生的事情一五一十地告诉了吴掌柜。都说家丑不可外扬，张子轩也不想扬，但他自己也清楚，自己这事不与吴掌柜说明白，人家还真的未必愿意插手这事呢。岂有此理！这不是明抢吗？你双腿都如此了，他们还要这般对待你？他们可有真正拿你当亲人对待？怪不得，我就说嘛，凭简秀的本事，怎么着也不至于过得如此落魄。原来是刚刚被赶出来。子轩贤侄不用担心，这事就包在我身上，我定会将一切事情都说清楚的。那就有劳吴掌柜了。刘神子，你可不能进去。我为什么不能进去？那是我的屋子，你凭什么拦我？我告诉你啊，张志勇，你别仗着你爹是李正就在这里耀武扬威的。今日我还真就将话放在这里了，哪怕你爹来了，我也有地方说理去。老刘是气急败坏的怒吼着，要不是地里的活计太多了，他早就已经过来了，哪里等得到现在？简秀呢？你这个大的，你给我出来！你别以为你缩在里面我就拿你没办法，你妹下的那些银子统统给我交出来，否则我今日非得打死你不可。就是，这个小可爱竟然敢瞒着娘妹下属于我们大家的银子，如果不给的话，我们就去告官。对，去告官，我弟要让县老爷知道，看看身为儿子媳妇的你们到底做了什么事。此时的他们已经完全忘记了断亲一事，脑子里只有村里今日传得沸沸扬扬的事情，那就是简秀买很多东西回来，且还有一个铁锅的事情。挚友，让他们进来吧。怎么看到我还活着，是不是很惊讶？我呸！老大，还等什么？把那些东西都抬回去吧，特别是那个铁锅，米面应该是放在里面。他们可说了，亲眼看到那个小可爱买上几十斤大米和精面，还有一个铁锅，那些原本都是我们的。老刘氏那理所当然的语气，还有那不可一世的表情，彻底的将张子轩给惹怒了。我看你们谁敢动？子轩，你这是做什么？我们可是你的长辈，你这是对长辈不尊，你可知道这是要下大狱的？长辈，你不会是忘了吧？我们可是断亲了的，这个还需要我提醒你们？记住，我们是断亲，不是分家，搞清楚。你知道你这样子像什么吗？就像简秀说的，你这完全就叫做恶心。此时站在一旁的吴掌柜也坐不住了，在看到众人准备动手时，立刻就站了起来，朝着张老头便说道：“简秀小娘子的银子都是我给的，他在我那里卖了东西。你给的？你这老头，莫不是与他有什么见不得人的事情？要不然怎会在这里睁眼说瞎话？看你这身穿着打扮，倒也不像是个乡下人，怎么就会看上那个小可爱呢？”听到这话，吴掌柜更是气得脸色涨红，食指颤巍巍地指着老刘氏：“你们，吴掌柜，你先回去吧，今日麻烦你了，这事是我的家。”
家事我来处理就成。关于那道新鲜吃食，到时简秀回来，我再让他亲自去月香楼给你回个话，如何？听到张子轩的话，吴掌柜也只是了然的点了点头，但是却并没有立刻离开，而是看着老刘氏说道：这简秀小娘子之所以会有这些银两，那是因为她用她做菜的方子换来的。老夫买了她的配方，她这才有银子，可不是你们口中什么媚下的银子。你们这群黑心肝的，等简秀小娘子回来，事情就大白了。我呸！什么叫他卖菜方子？他那手艺我还能不知道？这都吃几年了，就他那点手艺能卖到银子，就是打死我也不相信。他的手艺好不好，我最有资格说。何况他这银子确实有吴掌柜买了他菜方子的银子。你若是不信，觉得是我们私房以前昧下的银子的话，那大可以去报官。但若是你们今日动了这里的半点东西，我就对你们不客气。不客气？我倒要看看你这个废物想要如何待我不客气了。你们还等什么？还不快去将那些东西搬回去！好好好，我们现在就去搬，现在就去搬。简秀说的没错，对敌人过于仁慈，那就是对自己残忍了。没天理了，没天理了！你们看看，这都是什么道理啊？大家快过来评评理！此时的小院早就已经围满了人，早在老宅里的人要过来的时候，村里就已经有不少爱凑热闹的村民跟着一起过来了。子轩，那好歹是你爹娘，再怎么样也不能对他们动手啊！可不是呀，他千般不好万般不好，不也是生你出来了，还将你养成这么大了，断不能对他动手的呀！对呀对呀，这世上还有什么事情是嘴巴说不清楚的呢？见村民都开始站在自己这边了，老刘氏就更加有恃无恐了，对着他的2个儿子就说道：你们还等什么？还不去把那些东西都提回去？娘，你看看这铁锅这般重，少说也要几两银子。就算他真的卖了菜方子，怎么就这么大方的买一个如此重的铁锅了呢？这要是没有昧下私房钱，谁信呢？大哥、二哥，你们不能这样，娘是知道的，三房肯定是没有昧下私房钱。老三，你这是什么意思呀？你这明显就是说咱们娘胡来是吧？娘，你不能这样呀！四弟，你是知道的，他每一次出镖局有多少银子，你当年都是去问过的。他们有没有昧下私房钱，你肯定是知道的呀。你不是每次都找镖局的掌柜问过了吗？四弟一趟挣多少银钱，你还能不清楚吗？老三，你在说什么？老三，你别仗着与这残废有点交情，就在这里胡言乱语。别忘记了，你到底是谁的儿子？还是说你也想要跟这家子的下场一样被分出去？所以，我张子轩有没有昧下私房钱，你都是一清二楚的是吗？那么你现在又来整这么一出，你这摆明就是要抢了是吗？张子轩朝着老刘氏与张老头咬牙切齿地说道：要不是自己如今坐在这轮椅上不方便，否则他还真不介意对他动手。老四，你就是这么跟我和你娘说话的？她是我娘吗？谁家娘对自己儿子如此狠心的？还有，她是不是我娘？我想你心里清楚。你老四，你这话是什么意思？我不是你娘，我会养你。你这个白眼狼，这如今大了，翅膀硬了，就想要对我们2人动手了，是不是？老婶子，你这话就不对了。张子轩这些是怎么过来的，我们大家都有目共睹，而且这几日我们也在这里收拾简秀的银子怎么来的，我们也都清楚。你口口声声说简秀昧下了私房钱，那可有证据呀？没有的话，你们就这样搬他这家中的东西，怕是于理不合呀。可不是嘛，再说了，这子父都说了，子轩老弟每次出镖回来，你都要亲自再去镖局问上一遍，那有没有昧下，你不是很清楚吗？今日又整这么一出，跟明抢有什么区别吗？林霞说话直接，倒不如黄春枝有分寸，但他这话却说得十分的地道。门口处的村民在听到他这话后，顿时又站在张子轩这边了。这老刘氏呀，本来就不是什么好东西，还别说，这事情就是他能干出来的。前些年还好些，这2年自从子轩动弹不了之后，这老刘氏对简秀他们有多苛刻，我可是亲眼见到过的。一家5口一整日下来，也就分一个馒头，而且那馒头还是变味了的，你说可怜不可怜？听着这众说纷纭的说法，张老头到底有些心虚。老刘氏同样朝着门口处的村民就是一顿乱喷。他是不是我亲生的，我还能不清楚？要你们在这里嚼舌根，滚滚滚，都给我滚！你们几个还不快点将那些东西搬走，还傻愣在那里做什么？娘，这里至少有50斤的大米。那还等什么？那些不都是我们的吗？给我抬回去！娘，这里还有斤面粉，应该也有10几斤重呢。还有，这里还有好几套新衣裳呢。你们不能拿我家的东西，那是我娘自己做的，你们不能拿。刘婶子呀，你这么做，让子轩他们可怎么活呀？他这还有3个娃呢。远处的简秀回来时，看到的便是自家门口处围了大批的村民。远远望去，简秀就可以看到那些村民朝着自家院子指指点点的样子。我说过，想要离开，那就必须要放下你们手里的东西。我还真就不放了。你今日要是敢拿着东西出了这个门，我保证让你留下一双手在这里。娘，你终于回来了，再不回来，我们就要。
乖，娘在这里，二丫不哭，娘在这里不会让任何人欺负了你们去。秀儿，你快看看，七头膝盖处好像受伤了。七头，痛吗？是娘回来的晚了。不痛了，七头早就不痛了。谁伤的你？娘，我现在不痛了。娘，我没事了。七头不用害怕，娘回来了就不会再让他们欺负到你了。刚才是你打了七头，我就是的。方氏话还没说出口，简秀便已经扬起自己的右手，一巴掌甩在他的脸上了。我简秀的孩子并不是人家说打就可以打的，刚才那巴掌只是利息，七头既然见红了，那就不是一巴掌的事情了。你打也打了，你还想？刚才是哪只手打的？伸出来。嘿，你这个小可爱，我让打的，你能把我怎么样？看来你还没学乖巧呀，我再给你一次机会，3声依旧是3声。如果你还是没有放下我家的东西的话，可就不是下巴磕就那么简单了。此时的老刘氏眼里只有手里的大米与精面粉，对于简秀的话，他是一个字都没有听进去。何况上次他打他的时候，那时是没有外人在。此时这里到处都是村民，他猜测简秀肯定是不肯明目张胆的对自己动手了。数啊，你怎么不数了？你不是很厉害的吗？你来呀，我就站在这里看你能把我怎么样。老刘氏话还没说完，整个人已经被简秀踩在脚下了。见状，一旁的张老头气得顿时跳了起来，指着简秀便怒骂道：简秀，你可知道你打的人是谁？他是你婆母，是你的长辈。笑死我了！这个时候想起是我长辈了。在他欺负我的儿女丈夫时，他为何就没想到他是我的长辈呢？如果我没猜错的话，他刚才应该骂我儿子是贱种了吧？不止如此，如果没什么意外的话，他应该还骂我是贱人了吧？这样的人配做我的长辈吗？老头子，他。此时的张老头脸色已经铁青了，全都是因为简秀刚才的那番话而起的。再次听到老刘氏这话之后，想也没想，便朝着自己这一家子说道：还不回去？还没丢够脸吗？回去？你们打算去哪？你们不会以为今日这事就这么算了吧？小可爱，不是这么算了，你还想要怎样？你的东西我们都没拿，都在这里放着，你还想怎样？今日不止子轩，就连我的孩子也都受到了惊吓，这些不用赔偿吗？还有，在你们来之前，我家里收拾得干干净净，整整齐齐。你们一来，这里无论是院子还是屋子，都乱七八糟的，你们难道没发现吗？那我们再给你收拾回来还不成吗？收拾回来？方妙娟，你这话倒是说得轻松了。我儿子被吓到，难道就不用补偿了？子轩的轮椅被踹坏了，不用赔的。还有，我家七头你也看到了，膝盖都出血了，这些都不用花银子去请大夫的，还是你们平日里请大夫不用银钱的？简秀，你别欺人太甚，你把大嫂打成这样，我们还没找你算账呢，你倒主动提了出来呀。此时的张子华手里还拿着简秀昨天新买的那几套衣裳，见状，简秀也不开口，就这么走到张子华的面前，慢慢的伸出自己右手，随后就一阵阵的惨叫声，听得众人头皮发麻。今日我简秀便将话放在这里，子轩的轮椅至少要1两银子来修，七头膝盖处的伤同样也要500个铜板，还有我这院子，我再收拾的话，算上人工加精神损失费，那至少也要500个铜板，我也不收多你们的2两银子，一个子都别想少。简秀轻飘飘的说道。说这话的时候，简秀双眼就没离开过张老头，因为他知道老宅的银子虽然在老刘氏手里，但真正能做主的却是张老头。什么？你说什么？你怎么不去抢？你那什么破轮椅一修就要1两，还有七头那点皮外伤，你也可以不给。那明日我们就衙门见吧。我的银子怎么来的，我想不止我清楚，你们也同样清楚。还有月香楼的掌柜更加清楚，我倒要找县老爷好好的分说分说。爹，上不得衙门，不能去衙门呀，我们大头还在学院里，不能上呀。简秀，要不就少一点吧，50文，50文的话，我现在就赔给你。老头子，你疯了？你还真的打算赔银子给这个贱给他？再加10文，你们若是再多说一句，那么就再加多10文，你们自己看着办吧。你这个大美人，老天怎么不降个雷给你劈了？2两20文。小可爱你2两30文。你觉得你说这么多，我们就会给吗？2两40文。我呸！够了，还不走？还是说你们想留在这里过夜？那也不是不成，就在这院子里睡吧，我再收你们1人10个铜板。简秀，我们走，现在就走，我们现在就回去。死老太婆还不快去拿银子？可是这大的娘，儿子求你了，快去拿银子吧。很快，老刘氏便带着银子过来了。简秀亲自点了点银子，这才满意的点点头。很好，1个铜板也没少，倒是没想到呀，你还会算数。收完银子，简秀也没忘记要冷嘲热讽一下，突然像是又想到什么似的，又朝着老刘氏说道：今日这事呢，也算是给你们一个教训，让你们知道我们四房与你们早已没有关系了。我简秀也不是你们可以招惹之人。还有，回去好好看看断亲书上写的什么，下次再敢来我家找事，就算你给10万俩，我都不会放过你们。银子都给了，你说什么就是什么吧。
老头子，你说我们就这么平白无故的没了2两多的银子，我这心里就是憋着一股气，咽不下去啊！老刘氏还在抱怨着，张老头便朝着他狠狠地甩了一巴掌。娘，快，去请张大夫，去请张大夫。张老头见状，顿时也吃了一惊。刚才那一巴掌他虽然使了劲，但老刘氏怎么看也不像是这么不耐打之人呀。爹，你糊涂呀！娘刚才在简秀那里就已经被打得不轻了，你这又……你还好意思说？今日如果不是你怂恿，听了村里那些长舌妇的话，会有这么多事情吗？张老头脸色铁青，1把年纪了，他何时在村民的面前如此出丑过？如今好了，赔2两多的银子，这是损了夫人又折兵啊！爹，如今说这些也没用了，我早就说过，让你们不要去，你们非不听，这出事了。听到张子富的话，张老头顿时一噎，只是想到今日在村委的事情，张老头又眯着双眼看着3房夫妻2人。晚饭过后，我想你应该有很多问题想要问我吧？没事，你想想，你想从哪个问题先来？我只想问，你是他吗？问这话的时候，张子轩的双眼就没离开过简秀，他不知道自己在期待着什么，他只知道他在等简秀的一个回答。是也不是，我是他，但我也不是他。你肯定很奇怪，我为什么会这样说，是吧？这事说起来也很奇怪。接着，简秀便将自己穿越过来的事情一五一十地告诉了张子轩，包括他继承了原身记忆的一切事情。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用了他身子的原因，在看到6头7头还有2丫的时候，我下意识的就将他们当成了我最重要的人了。还有，说到这里，简秀又停了下来，就这么看着张子轩，没再开口。你说你那是未来穿越过来的，那你身上的武功也是在末世学会的？我是一名特工，高级的特工，拿钱办事，只要有钱，基本没什么问题可以难倒我们。特工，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你应该活得很辛苦吧？张子轩柔声问道，连他自己都没有发现，他说这话的语气饱含着心疼。那时的我不知道什么叫辛苦，也不知道什么叫享受，我的眼里只有任务的完成与否，你能明白吗？以前是以前的事情已经过去了，现在的你是他，以后我们的日子也会变得更好。而你如今只是6头7头还有2丫的娘，在我看来，你就是他，无论是你或者是他，你们都活着。这一晚，2人聊了许多，无论是末世里的简秀，还是这辈子他们一家5口未来的打算，2人可谓是畅所欲言，就连简秀自己都不敢相信，有朝一日他会与一个男人敞开心扉来聊。2日后，简娘子，你这是？你们吴掌柜应该在吧？在的，就在2楼。小娘子怕你不知道，我们掌柜自从那日吃了你那个新鲜吃食呀，就日日都念叨着呢。真这么好吃？可不是，还有你那猪下水，就昨日基本上每桌都点了1碟，有些不够的，甚至还想点第2碟，只是我们猪下水不够，掌柜这才特意说明1桌限1碟。那感情好呀，你们掌柜赚银子了，我这心里也踏实了。吴掌柜，几日不见，愈发的意气风发了。简娘子这张巧嘴，老夫真是自愧不如啊！简娘子，今日总不能是空手而来吧？自然不会，我也不跟简娘子你绕弯子了。前2日我便与子轩贤侄讲过，这山货无论有多少，我都要了。他说大概300斤这样，你看下还能不能多整一些过来？吴掌柜想要多少？这山货是干的，不知道能放多长时间。保存得当的话，1至3年是没问题的。这么长？不过吴掌柜也不用担心，这山货也就春季的时候有，等过了这段时间，可能就没有了，那么就要再等1年了。那以简娘子的意思，今年这几百斤吃完，明年还会有喽？那是自然。一番商量过后，简秀将今日带来的笋干悉数卖给了吴明堂。出了月香楼，简秀便往村里赶。牛车快到村中心时，简秀便听到村里的妇人在讨论一些村里人的八卦。你们看，那个不是简秀吗？她总算回来了，刚还在说她呢。简秀呀，你可算回来了。简秀，你可能还不知道吧？你那个婆母呀，因为那天事情，到现在还卧房在床呢。我听说呀，那日从村委回去之后，你婆母还被张老头给打了呢。简秀就这么直直地站在这里，看着他们兴奋的样子，走也不是，停也不是。简秀姐，雪妹妹，你怎么得空回来了？这不是许久都没有来探望娘了吗？就想着回来看看。对了，雪妹妹，我父母他们现在怎么样？身体还好吗？简秀姐，他们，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着我？简秀姐，不瞒你说，你父母他们过得不太好。简秀姐，你若是有空了，就过去看看他们吧。听到张雪妹的话，简秀原本就皱起的眉头更是可以夹死一只苍蝇了。只是她也知道，这再问下去的话，也问不出个所以来，还浪费自己的时间，还不如自己跑一趟更实在一些。娘今日出去这么久，有没有想娘呀？当然有了，2丫最想娘了。6头7头2丫，你们可有想念外公跟姥姥？你也有许久没有回去过了，这次回去你多带些东西回去。你怎么知道我想去简家村？我们如今的银钱也够用了，可以的话，岳父岳母那里的高利贷就替他们还了吧，不还的话，他们的日子永远都不会好过。听到这话，简秀猛地抬起头，不可置信地看着张子轩，他从没想过会从他的口中听到这样的话。从他们与老宅那里断亲到现在，他明知道自己手里有银钱，但是他却从来没有开口与自己说过要自己给他找厉害
害的大夫治疗腿疾。其实你的腿我已经找到治疗的法子了，只是现在还没到时间而已。你说的是真的？是真的，你相信我，我已经尽量在准备了。我信你。车前草那里，在仁和堂那里卖，一共是124斤。秦掌柜说我们卖相好，洗得干净，晒得又好，所以给我们按16文一斤，一共得1两银子，984文。等夏至永海飞来了，3家把钱平均分了。听你的。第二天清早，你怎么起这么早？生物钟习惯了啊。生物钟？什么是生物钟？就是我不喜欢睡懒觉的意思。哦，对了，有件事我得和你说下。昨日下傍晚，你去拔竹笋了。吴掌柜差人来说，他出3两银子买我这轮椅，你看怎么样？轮椅，如果我多做几步，放到月香楼当摆设的话，你说会不会有客官看得上？你别说，还真可以试试。对了，你今日不是要去简家村的吗？怎么还不去收拾东西？刚才我去了赵婶子家，东西我让雪妹带过去了，我给了5俩银子，又割了半扇猪肉，笋干也带了些。 5俩银子够吗？够，我记得当时借的是2两，算上利息，怎么也够了。等忙完这段时间，我们再一起回去看看他们。你这是在看什么？草图，我打算按照这个草稿来造屋子，你看下，你能不能看得懂？听到这话，张子轩这才低下头，准备细细的研究一下。只是在看到草图里面的各种设计时，整个人都傻眼了。这是你画的？自然不是，这是可可从超市里买来的。怎样，是不是很不错？确实很不错，只是你确定你能够造得出来？确定呀，这屋子其实也没有特别之处。如果你非要说的话，比较特别的便是茅房与沐浴房这块了。这么说来，这房子我们就可以安排上。明日我便到李正家里走一趟。去李正家做什么？当然是找人手呀。我们造房子不得要人手呀，这房子工程还挺大的。是要找人手，但你不用去找到李正，到时与志勇说一声就行了。他认识的人多，再将简夫银也一起喊来就成。那岂不是还要再跑一趟简家村？不用简家村了，你再跑一趟赵婶子家就成。也对。此时喜欢整活的老张家，老头子，你可知道刚才我经过榕树底下时，他们都说了些什么？能说什么？你们富人家说来说去，不就是那些事？这次你还真错了。他们说村委那个小可爱，前些日子进了趟深山，也不知道是不是走了狗屎运，挖了个大坑，捕了数十只野猪。真的假的？这话你听谁说的？张老头噌的一下站起来，不可置信地朝着老刘氏问道：“这还能有假？村里的人都知道，也就我们家底多，这几日才没去榕树底下坐坐，不然还能耽搁到现在才知道。”娘，你这话只说对了一半，还有一大半是你没听到的呢。我这都不敢在这里说，就怕说了娘你又气不过了。那家子做的事还有什么是我不能听的？再气的事情我都经历过了，说说看，那小可爱又做了什么事？娘，我可是事先说好了，这话是你让我说的，你这要是气不过，可与我无关的。少废话，快说。娘，你怕是不知道吧？那小可爱呀，今日可是拿了半扇猪肉让人带回了简家村呢。你说什么？这还不止，甚至还租了李正家的牛车。你是不知道他们这回一趟简家村有多风光。二嫂，简秀不是这样的人，他有自己的分寸的。再说了，我们现在与他们已经断亲了，如果再出什么事，他们报官，我们就完了。听到断亲，一时之间，所有人都不敢再吱声了，就连老刘氏也是。许久之后，张子荣才开口说道：“爹，可不能就这么算了，凭什么他简家就可以，我们这老宅就不能了？这些年，要不是我们可怜他4房1家，他们能有今日吗？”对呀，爹娘，你们也是他们的长辈，就算断亲了，这猪肉怎么着也该有你们的一份吧？都闭嘴！明日回来，一家子去村委那里讨要个公道，我就不信了。我养他几十年，问他要点猪肉都不行了。这两人，一个唱红脸，一个唱白脸，配合度简直完美。看样子要尽快想个法子分家才行。如今地里的活计是我们3房在干，家里的活计同样也是我们3房的在干。娘，你真厉害，没想到你识字。娘刚才教你们的写的那几个字，你们都记住了吗？娘，我们记住了。秀，要不等等再送他们去学院吧，我怕银子都花完了，你又得。没事，我脑子里赚钱的法子很多，等房子造好了，6头7头都上学院了，我赚的银子会更多。6头7头，你不说我都忘记了，他们还没名字呢。见到夫子的时候，总不能也喊6头7头吧？名字？那你会取吗？不如就叫飞旋飞翼吧。旋代表着高贵、庄重与神秘，而翼则是代表美好与吉祥。确实是好名字。爹娘，那二丫呢？要不给二丫也起一个名字？二丫的表情，张子轩自然也看到了，自己这个女儿向来乖巧，极少向自己提要求。二丫的名字，爹早就想好了，就叫张飞兰。二丫，你喜欢这个名字吗？喜欢，我叫张飞兰。取完名字后，张子轩便又开始忙活他的活计，包竹笋和洗车前草。而简秀也同样，他要做的便是去将6头与7头拔出来的那些竹笋扛回来。
娘，我这还是第一次坐牛车呢。我也是，我也是。以后你们有的是机会坐这牛车。简秀这话还真不假，两人如果真的进了学文书院，到时回来的时候，势必就要坐牛车了。简秀呀，你这一家子大小的是要上哪去呀？李婶子，瞧你这话说的，这都坐上牛车了，你还问我们去哪里？这不是明知故问吗？简秀，我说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呀？我不过就是随口问一下而已。我发现你们四房的人自从分开过之后，你整个人就都变了，好像很了不起一样。你也不看看你带的东西，这牛车都快占一大半了，你好意思吗？原本简秀还不想与他过于计较，只是他也明白自己若是再不理会，他可能就要变本加厉了。李婶子，你这话倒是把我说住了，我带东西可是要多给2个铜板给志勇的。倒是李婶子你这背篓这么大，还占一个位置，这位置可是能够再坐1个人了。简秀这么一说，牛车旁的其他人都侧过身子看着李氏。你简直就是在胡说八道！我哪次不是这样坐牛车？什么时候要另收铜板了？没有这回事，你别血口喷人。志勇呀，你家这牛每日这么来一回也是挺辛苦的，你看看这牛车上这么多背篓，你都收银钱了没有呀？说话的不是别人，正是村里的赵婶子。她早就看到李氏不顺眼了，这难得逮到机会，又怎会放过呢？李婶子，你那2个背篓着实是有些大了，这完全是可以再坐下2人的。你看你这……张志勇，你什么意思？你这是在欺负我了？这明明就是我说李菊花，你在这就是什么啊？人家简秀刚才也说了，他多给了2个铜板，你再补2个铜板不就完事了吗？李氏原本家中就不是很富有，谁家不是勒紧裤腰带过日子？这一下子就去掉3个铜板，搁谁家都会心疼。见到李氏吃瘪的赵婶子舒服了，当下便朝着简秀又靠近了一点。简秀呀，你了实说，你是不是有什么事呀？这段时间怎么老见你往县城去跑呢？我能有什么事？赵婶，你若有空的话，不如去简家村里看看雪妹。雪妹，她怎么了？昨日她回来还好好的呀。听到简秀的话，赵婶子是真的慌了。她一共就生了1对子女，张雪妹是长女，嫁简家村，儿子张雪石今年才14岁，倒也算是乖巧，平日里也勤快。赵婶子，你不用着急，雪妹她过得很好，我想你今日出县城，何不去一趟？简秀啊，你这么说，好像还真的可以。这县城离简家村也近些。赵婶子，我准备造屋子，你若去了，顺便与福银说一下，让他来上活计。这工钱嘛，别人多少，我们家就出多少，还包吃2餐。说到这里，简秀看了看赵氏，又继续道：雪妹那里也是，让她也一起过来帮忙做饭，工钱的话就比男子少一些。简秀，你这说的是真的？自然是真的，你看我样子像是开玩笑的吗？好，简秀，我到了县城就过去，让他们明日过来。不过话又说回来，简秀呀，你这刚分家就说要造房子了，你说你公爹婆母那里？赵婶子，你不用担心，他们是他们，我是我，别忘了我们已经断亲了。他们如果要闹的话，我有的是法子对付他们。成，那这事就包在婶子身上，我保证让他们夫妻俩明日早早的就过来。此时的老刘氏在听到简秀带着几个孩子已经出去了，便趁着3房的人去地里干活之际，带着大房与2房的人朝着村尾去了。并不是他不想喊上3房的人，而是他知道3房的人会帮着张子轩。娘，你说他会不会对我们动手呀？他敢，简秀那小可爱不在，给他10个胆子，他也不敢动手。娘，你也别这么说，我看老四早就变了，不再像以往那么听话，咱们还是要小心才是。那哒哒哒的不在，一个残废我还对付不了呢。快走，别一会那小可爱回来了，受伤是小，花银子是大。娘，看这样子，简秀应该也没那么快回来，我们快进去吧。一行人还没到，声音便已经到了。张子轩会武，比起普通人，耳力自然要更灵敏一些。你们来这里做什么？别忘了，我们已经是断亲了，完全没有任何关系了。我呸，没有关系。这些年你吃我的喝我的，那些不都是银子吗？前些年我走镖，怕也给你赚了不少。我们4房的人在老宅里过的是什么日子？怕是不需要我再重复一遍吧？我养你几10年，你不会以为你那点银钱就够还了吧？我告诉你，想要断亲那不可能，除非你再给我100两。老钱婆，你怕不是没睡醒吧？老刘氏话还没说完，便已经被张子轩给打断了。你刚才叫我什么？我叫你老钱婆，怎么了？我说错了吗？娘，你与他说那么多废话做什么？他要不给银子，咱们将他家里的这些东西都搬走不就行了吗？对，都搬走，看他们还给不给银子。我可是听说那小可爱的几头野猪都卖了数10两银子呢。咱们今日都过来了，那些银子都是归我们的了。听到这里，张子轩又朝着门口处的一堆人望去，这次3房的人居然不在。看来他们也知道3房不会对自己下手，这才避开3房的人到这里来。
今日你们谁也别想动这里的东西一下，否则别怪我手里的棍子无情。不过就是一个残废，你觉得你有什么本事来阻止？子荣、子华，你们给我进去，将上次没拿走的那袋大米抬出来。老三呀，你也别怪我们不客气，这村里的人都知道你们四房捕了一群野猪，你们甚至提了半扇猪到简秀的娘家，对你岳母尚且如此，怎么我们老宅里的人却连你们的一片肉都看不到呢？别说没有野猪这事，就算真的有野猪，也不会给你们半两，你们没有那资格吃。也是这时，张子轩才明白，他们今日为什么会到这里来，给猪肉不过就是一个借口罢了。他们早就想要来这里抢东西了。少跟他废话，快给我进去！少跟他废话，快给我进去！老刘氏话音刚落，张子荣与张子华两人立刻朝着屋子里面走去。但是两人还没走到张子轩的轮椅面前，腿就像是被什么击中一样，直接就跪了下去。你这个天杀的，你对他们做了什么？老四，你怎么敢对娘下手呀？他可是长辈，长辈就他也配？何况我们已经断亲了，你不会是不知道吧？等简秀回来，我就让他去报官。张子轩话说的十分的直接，不过到底是小石头，不会伤人性命。很快，张子荣与张子华便反应了过来。你可知道你刚才在做什么？老四呀，再怎么说那也是你娘，你可是她10月怀胎生的。跟他那么多废话干什么？快抢掉他手里的棍子，还有他身上的小石头。此时的张子轩根本就无法还手，毕竟他只是一人，而且双腿还不能动弹。这一刻站在一旁的陈四喜却是得意极了。你不是很了不起吗？你不是会武吗？你刚才不是很厉害的吗？你倒是还手呀，还手呀！好了好了，我们拿了东西就快回去了，一会那个女人就该要回来了。你说话呀，你刚才不是很勇吗？就你这样还想与我斗？今日我要不打死你，我就不姓张了。老二，不能再打了，再打就要出人命了。人命他要洗了，随便找个地方将他埋了，谁知道？张子华阴狠地说道。上次简秀打他时的样子，如今还历历在目。想到这里，张子华又扬起手里的棍子，再次朝着张子轩身上甩了下去。老二家的，你这是要做喜呀？你要是把他打死了的话，等那小可爱回来，指定要去报官了。那时我们就等着被砍西瓜吧。方妙娟其实也没想到会弄成这个局面，他们大房今日会跟过来，无非就是想要从他家拿点好处而已。再怎么也没想过要了张子轩的性命。你们还死站在外面做什么？快滚进来抬东西！快，娘喊我们了，再不进去，娘又该说我们了。咱可别忘记了，今日来这里的主要目的。他没事吧？这暂时是还有气，就是不知道一会还有没有了。你看他这还在不停的流血呢。那咱们还是快点离开这里吧。现在不能走，你忘了，走了的话，他就是真的要洗在这里了。你想想，如果简秀报了官，我们能跑得了吗？再说了，你真的以为就没有人看见我们来了村委？那你在这里看着他，不要碰他，但也别让二房的人再碰他，知道吗？知道。娘，这里还有2套新衣裳，看样子应该是那2个小可爱的。那还等什么？全部拿走！娘，这里还有1袋精面粉，看这样子，起码得有10来斤重。娘，没找到银子，你说会不会是那个小可爱将银子都带在身上了？床底再看一下，敲一下地板，就算挖地3尺也要找到银子。对于藏银子，老刘氏可以说是极有经验，整个老张家的银子都在他手里，往日里藏银子，他自然懂得一般藏什么地方了。娘，没有，我看应该是简秀那个哒哒哒的给带在身上了。走，再去后厨那里看看，还有没有什么东西可以拿的。娘，这张子轩你们可不能再动手了，他要真洗了，那我们大头这日后科考就难了，他以后可是要走官场的呀。这人该不会是洗了吧？那倒还没有，不过你们悠着点便是。没洗就成，你们回去之后拿的东西你们可都藏好了，谁也别想偷吃，知道没有？给我知道你们谁偷吃，有你们好果子吃。小娘，你说的这是什么话？我们又不是3岁孩子，怎么还偷吃呢？你放心，总归给你藏得死死的。行了，赶紧回去吧。老刘氏大手一挥，一行人就这么浩浩荡荡的朝着老宅的方向走去了。此时的简秀还在林子里走着，他也没想到6头7头入学院会那么顺利，想着早回去也没什么事，便让张志勇先回去了，自己侧室走小路回去，顺便也能赚点积分。可前2日那只像仓鼠一样的东西，积分也还没出来吧？秀秀，你还是快点回去吧，我好像感觉你家发生什么事情了。听到这话，简秀的心里顿时咯噔了一下。出什么事了？具体是什么事我扫描不到，不过我对熟悉的地方有较强的灵敏度。你家那院子里肯定发生了什么事。听到可的话，简秀二话不说，当下便抱起张飞兰，快速的朝着家的方向走去。娘，我自己走就可以了。乖，听话，家里出了点急事，我们早点回去。娘，你先回去，这里我与弟弟经常走，我们自己走回去就可以了。简秀大概看了看这附近的位置，离张家村也没多远了，步伐快一些的话，不到1刻钟便能到家。他们2个孩子走也就1刻钟多一点。那你们小心一点，娘先回去，路上不要贪玩，知道吗？知道。娘，你快点回去吧。
此时抢到东西的老宅还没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方妙娟与张子荣回到老宅的时候，第一时间便将那些东西都藏好了。大嫂，你说这肉藏那里会不会闷坏呀？不藏那里，你打算藏哪里？大嫂，你说放我房里会不会更安全一些？老二家的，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在想些什么，这些可都是我们一家子的口粮了。再说了，这猪肉也放不了多长时间，今晚回来便要全部都做了，否则的话都要放臭了。对，大嫂说的对，这猪肉确实是放不了多长时间。大嫂、二嫂，你们怎么到现在还不下地？怎么地里的活计现在归我们三房了，是吗？大嫂、二嫂，你们怎么到现在还不下地？怎么地里的活计现在归我们三房了，是吗？老三，你怎么说话的？我们这不过就是晚了一点下地而已，怎么到你那里就跟犯了什么不可饶恕的事一样呢？大嫂，我不过就是问多两句，还问不得了。再说了，往年我就不说了，就今年吧，这地里的活哪一份活计不是我们三房干的最多？听到张子富的话，张子荣与方妙娟当下便有些心虚了。要说干活，他们三房确实是家里干的最多的，而他们大房却刚好相反，干的最少。怎么，大哥这是不想说话了，还是没话说了？行了，赶紧干活去。一旁的方妙娟见兄弟俩人像是又要吵起来似的，连忙开口阻止。他们今日可是收获了不少好东西呢，哪还有心情跟三房吵架？你不觉得大房和二房的人好像都很兴奋吗？还有大嫂那里，今日下地都没有数落咱们。此时的张子富在朝着大房与二房的人望过去，更是顿时也觉得不对劲了。不行，我得去问问，我总感觉这两房今天没干什么好事。大哥、大嫂，你们等等，如今你们两房联合起来排挤我们三房了，是不是？老三家的，我们怎么排挤你了？在家中还不是我们吃什么，你们三房就吃什么，怎么到你这里就成排挤了呢？就是了，这家中可没得你们三房的，我们大房有的，你们三房也都有。方妙娟与张子荣不一样，三房的心思方妙娟看得一清二楚，明明白白，她甚至早就已经知道三房的人起了要分家的心思。大嫂，瞧你这话说的，你这还真的是眉毛下挂两弹，给爷整笑了。往日里我们三房就是干的最多，吃的最少，这也就算了，这回去都三更半夜了，还得去打猪草，这搁谁心里乐意啊？就是不说你们大房大头那里的叔父就要好几十两了，就单这一点，对我们三房来讲就很不公平。哟，三弟妹啊，你这说的，我们天意去书院可是爹跟娘同意的，这可不是我们大房的人说了算。还有这打猪草一事本来是二房的事，这如今你都将话说起来了，还是直接问二弟妹好了。方妙娟轻而易举的便将这事给抛到二房的身上了。对于这种事情，她向来手拿把掐的。既然大嫂都这么说了，今晚的猪草可就得劳烦二嫂了。我说老三家的，我说你这话是什么意思？你今日是非要与我们吵架了是吗？陈泼皮，大嫂刚才可是说了，这打猪草本来就是你们二房的事，你不会是耳朵有问题吧？王秀英知道今日无论如何，她都要将事情弄清楚，不弄清楚的话，日后他们三房吃亏的地方就更多了。行了，你们也别吵了，老三你也别说好事没你们三房的，今晚回来就给你们加餐，给你们三房每人多加一块肉，这总行了吧？张子荣原本以为自己说了这话之后，三房的人会就此罢休，谁知道张子富在听到这话之后，反倒满脸沉思的看向了他。大哥，你们这肉应该不是咱们自己买的吧？你别管怎么来的，你就说你要不要吃就行了。子荣，瞧你这话说的，老三这段时间也确实是辛苦了，这肉多吃几块不也正常吗？我有说不正常吗？我现在想说的是，你们是不是又想去替村委那残废的讨回公道了？这话说完之后，张子荣当下便捂住了自己的嘴巴。你们都干了什么？老三，这是可不能随意说出去啊！我跟你说。张子荣话还没说完，便看到张子富朝着村委的方向走去了。子富，你去哪里呀？我跟你说，你可千万不要冲动。别管他们，我看那残废的也好不了多长时间了，说不定他们没到哪里，人就已经没了。方妙娟强装淡定的说道，实则心里已经慌得不行了。但是想到老刘氏，顿时又信心大增。再怎么样，老刘氏和张老头也不会让三房将事情闹大。娘，这东西都搬回去了，你又拉着我来这干什么？你不会是担心那残废洗了吧？我呸，洗了最好。那小可爱不知道将银子藏什么地方了，今天就算挖地3尺也要找到银子。走，我们进去搜。此时简秀还没走到门口处，便已经闻到一股浓重的血腥味了。身为高级特工的他，对血腥味特别敏感，第一时间便知道出事了。飞兰，你去海飞叔叔家跟林婶婶说，是娘让你去的，你就在那等着娘去接你，明白了吗？知道了，娘。还没找到吗？那哒哒哒的不会真的带在身上了吧？不可能的，那可是10几两，他怎么可能会带在身上呢？再说了，这废物都在家，他要长脑子的话，一般都会藏在家里的，这带在身上不安全。简秀刚走进院子，便已经听到母子两人的对话了。简秀眯了眯双眼，再往前便是浑身是血的张子轩倒在地上。秀秀，快给他喂药水，快将药水取出来。这个时候积分不积分的早就已经无所谓了，根本就不是他现在该考虑的问题了。他只有一个目的，那就是张子轩能平平安安的活着。可可，这药水真的管用吗？哼，
你不相信我？不是不相信你，而是担心他，你能明白吗？放心放心，他洗不了，我刚才扫过他的身子了，药水已经在修复他的身体了。娘，你说要不要将外面那个废物泼醒，再问下他，这银子到底藏哪里去了？还叫什么？他都被你打成那样了，你就是泼10桶水也唤不醒他。与其有那个时间弄醒他，还不如花点时间找银子。刚确定了张子轩没有生命危险了，老刘氏与张子华声音便随之传来了。听他们的声音，简秀便知道他们已经找好长一段时间了。娘，看这天色也不早了，我们也该要回去了，否则等那小可爱回来，免不了又是一顿毒打。急什么？我们不过是在这里翻一下他们屋子里的东西，你看到我们手里有东西吗？再说了，我在我儿子家里翻一下东西都不成了，这种事情就是闹到衙门去，我也是有理可讲的。对，东西我们都已经拿回去了，还有什么好说的呢？此时里面的母子两人一问一答，简秀也没有着急进去，就这么在外面等这对母子。可可，那超市里是不是可以囤物了？可以呀，你想囤什么？你先告诉我可以囤多少，能囤些什么东西？你知道刚才给你家张子轩喂的是什么吗？是什么？就是我与你说的那个神奇药水。你家张子轩这次挺了过来，如果没什么意外的话，后期他的腿便会慢慢的恢复了。可是之前不是说我的积分不够吗？就算是加上仓鼠与石斛的积分，应该也差很多吧？这就是我要与你说的事了，你可要听好了。我怎么突然就有一种不祥的预感呢？你现在所有的积分加起来也不过才30多万，也算你好运，刚刚达到那药水的一半，这样我就可以先向超市里借用了这瓶药水，这就相当于末世里的信用卡，先刷了，后期你要慢慢还，你可明白？听到是借的，简秀顿时就了然了，只是转而像是又想起什么似的。这利息不会是很贵吧？那肯定贵呀，你现在可是借了快40万的积分，每日的利息就要数十个积分了，所以你还是要尽快找积分才行呀。所以你现在是想要告诉我在超市里用的积分多了，可以囤很多物资了？那是自然，现在你想怎么囤就怎么囤，就你现在的本事，再怎么囤也用不完超市里的空间的。秀秀，你不会是想将老宅里的那些没用的东西都囤进来吧？那些不过就是一些没用的东西，何必费那个劲呢？当然不只是那些，你只需告诉我是不是什么都可以装进去？可以，都可以，这总行了吧？正想着怎么收拾老宅，简秀便看到3房的张子富与王秀英夫妻2人，瞧见2人急冲冲往这边来的时候，简秀大概便猜测到他们应该也是刚知情。雪姨，四弟那里肯定出事了，你不要跟着我了，你朝那边去，先去找张大夫吧，我先过去看看。好，你也别着急，记住，如果伤得太重的话，先给他止住血了，先别动他，等张大夫来，明白吗？快点去吧。三哥，你先不要开口。四弟妹，你这是作何呀？你没闻到很浓重的血腥味吗？四弟他，你不用担心，我都知道，你放心，我刚才已经给他喂过药了，他不会有性命危险。四弟妹，屋里面的是娘和二哥。是，但你最好不要进去，因为你进去会坏了我的好事，不对，会坏了你娘与你二哥的好事。四弟妹，张大夫来了，快让张大夫看看。这谁伤的？为何会伤得如此重？子轩媳妇，你家这是遭贼了？不怪张大夫会这样问，受伤的张子轩，再加上如同遭贼了一般院子，到处都被翻得乱糟糟的，就没一处是干净整齐的。老二，你出去看看是谁在外面嚷嚷。简秀话还没说完，屋子里面便传来了老刘氏的声音。见状，简秀下意识地勾了勾唇角。张大夫，看来我家真的遭贼了，不然的话，家里也不会有别人的声音。娘，这是谁的声音呀？听这声音倒不像是简秀那小可爱。走，出去看看。是哪个部长演的？敢进我这院子！子轩媳妇，子轩这脉搏强劲有力，应该不会有生命危险。等下我开个药方调理调理。好，多谢张大夫。三哥三嫂，子轩就麻烦你们照看下。好。话说到这里，简秀便停止了，不为什么，只因张子华和老刘氏已经出来了，他们站在门口，同时也看到了简秀。简秀没有开口，就这么冷冷地看着他们母子2人。我跟你说，小可爱，这里可是我儿子家。你敢打我，你这是不孝，我是你婆婆。子华，快来救我！你是想说你是我婆母是吗？你配吗？我简秀现在喊你一声婆母，你敢应吗？雪姨，简秀他这……你难道不觉得婆母他们今日这事做得很不地道吗？我们不能出手去帮他，那是在助纣为虐。子父，救娘啊！老刘氏，今日我简秀便将话放在这里了。今日就算是天皇老子来了都没用，我简秀要教训你，你喊谁来都没用。听到这话，老刘氏半晌也说不出一个字了。有意思，你这是学乖巧了，不再说话了。子父，你这个不孝子！
我告诉你，老刘氏，从现在起，你但凡求饶一句，我便打一巴掌，你要不要试试？简秀，你这可怪不得我们，你们有猪肉，为什么不拿来老宅这里孝敬我们？那里可是……张子华话还没说完，脖子处便被简秀狠狠的一把给掐住了。你娘三弟！简秀，别打了，再打他就要没命了。要我简秀孝敬你们，简直是笑话。你觉得你们凭什么？你们与我简秀有什么关系？别说我们已经断亲了，就算没有，你们也不配。其实王秀英并不想救张子华，只是想到简秀如果真的嘎了张子华，那他自己多少也逃不了蹲大牢的下场。想跑，偷了我家的东西，还想就这样跑了？你忘记了，你娘还躺在那里呢，你别救她了，你这可是大不孝呀！你不是想要猪肉吗？等你洗了，你那个娘肯定会给你2块半肥瘦的猪肉的。简秀，你这话是什么意思？你肯别？我也不是那种不讲理之人。我问你，你是哪只手打的张子轩？你若是老老实实的说了，我或许可以考虑让你愉快的活着。右手是右手打的。简秀话还没说完，张子华便迫不及待的说了，那副生怕自己说迟了，简秀就会再次对自己动手一样。那脚呢？这第一脚可不是我踹的，是大哥踹的。对，是大哥踹的。那也就是说你没有踹喽？你不说也没关系，子轩醒来的话，自然会一五一十的告诉我，到时可就不是现如今这般模样了。大哥先踹的，我想起来了，是大哥先踹的。大哥从背后踹倒那残，不对，是四弟的轮椅之后，我才开始动手了。看来你是没听懂我的话呀。听懂了，我听懂了。四弟妹是右脚，我也踹了，我是右脚踹的。张子华连忙说道，当初谁踹的第一脚，谁踹的第二脚，他根本就不记得了。但这个时候大哥不在这里，他自然是要将事情推到他的头上了。还有这只右手是吧？也不用留着了。明，救我了！我说过，敢再次来我这里闹事，我绝不轻饶。偏偏你们好像听不到我讲话一样。你这个大的小可爱！一旁的老刘氏见他这般打自己的儿子，自然心疼了，于是又忘记了刚才简秀对自己的痛打，指着简秀便开始大骂了起来。简秀，算了，再打就要出人命了。算了，就这样就算了。比起我家子轩，他这点伤算什么？你有在他身上看到伤口吗？再说子轩是我丈夫，我看到他浑身是血，我能不气吗？这若是换成是你，你能如此善罢甘休？王秀英她还真没想到简秀会这般说自己。比起张子轩、张子华身上的那点伤，自然是不算什么。我错了，简秀，二哥错了，二哥真的知道错了。错，你没有错。古人说的所谓斩草除根，并不是没有道理的。既然都断了一条腿，那干脆都断了吧，省得以后再去祸害别人。简秀，你不能言而无信。你刚才就说了，只要子华说出来，你就会考虑的。我是说过，我这人向来说话算话。不过我说的是，让他活着还是喜？简秀，你不得好喜，你会遭到报应的。报应？你跟我说报应，不过很快你就会明白到报应是什么了。你这话是什么意思？你这个大的，你想干什么？老刘氏还在这怒吼着，简秀已经快速的站在了他面前，狠狠的甩了他一巴掌。子轩媳妇，算了吧，他们这次应该也知道错了。此时简秀并没有再开口，只是慢悠悠的走到张子华的面前，在众人都以为简秀会这么算了的时候，简秀直接朝着张子华的左腿踩了下去。好了，现在你们可以告诉我了，你们都从我家里偷了些什么东西了？这样吧，我给你们一个机会，半个时辰内，如果你们能将东西都送回来的话，那今日的事情我便大人有大量，不追究你们了。四弟妹，你等等，我现在回老宅那里去找。娘，那些东西你放在哪里？你大嫂放的，我就让她藏在我床底下。我床底下那里挖了个坑，你掀开那张床板，再掏一下就可以看到了。对了，三嫂，等下让张子荣亲自将东西送过来，一件都不能少。最终张子富夫妇还是头也不回的就走了。见状，简秀又看了着自己这凌乱的院子。不用问了，我这院子应该也是你们弄的了。你说我自己收拾起来是不是很麻烦？老三，去将老大和老二媳妇都叫来收拾院子。老刘氏啊，你这都这样了，还真未必使唤得了你那2个媳妇哦。你放心，他们肯定会过来的。若是不过来，看我不扒他们一层皮。行了，我给了他们半个时辰的时间，我敢说他们不仅不过来，东西他们也不会换回来。说到这里，老刘氏顿时停了下来，因为他看到简秀正似笑非笑地看着自己。每当看到他这副样子，老刘氏便有一种不祥的预感。再次回到村委的时候，简秀正笑眯眯地看着他们2人，很显然他已经大概猜到结果了。怎么，没权要回来是吗？你都知道了，该说的我都已经说了，但我也只能要到这么多回来了。老刘是怎样？你现在还有什么话要说的吗？还有我这院子，看样子得我自己收拾了。四弟妹，这里我来收拾吧。你不要喊我四弟妹了，我与他们老张家已经没有关系了，你喊我简秀即可。听到简秀的话，王秀英也只是了然地点了点头。简秀，他们那里你打算怎么处理？既然老张家都不要你们了，刚好
前几天我弄了猪圈还没收拾干净，今日就给你们母子腾出来。如果你们敢跑，后果你们知道的。经过这几次与简秀的接触，王秀英知道这件事怕是不会就这么容易了结了。不知道为什么，她总有一种预感，简秀脸上愈是平静，那么他们老宅里的人便愈发的遭殃了。简秀，四弟那里，那地下湿气重。三哥，麻烦你将子轩背着屋里去。好。三嫂，等下6头7头应该就要回来了。不对，子轩已经给他们起了名字，应该叫张飞玄、张飞义。麻烦三嫂给他们做点吃食。简秀，你去哪里？我去收拾那一家子废物。简秀，你听我说，这坏就坏在2房的人，至于大房，那还是没坏入骨髓。你就三嫂，你这是想要替他们求情？你想什么呢？我怎么会为他们求情？我只是这般与你分析分析，不想你伤及无辜。无辜？他们那里谁是无辜的？这话好像也没什么毛病呀。想到这里，王秀英又一脸惭愧地看向简秀，眼神里明显是为自己刚才那句话而感到不好意思。简秀，你也知道我们3房这里。简秀自然知道他在想什么，他们3房也还没从老宅那里分出来，一旦老宅出事，他们3房必定会受到牵连。你们先回去吧，我给你们1天的时间，让你们从那里分出来。不管你是用断亲的法子也好，分家也罢，你们今晚就做好这事，因为我一刻也等不及了。1天，四弟妹，1天会不会？其实你们想要分家，也不是没有法子，就是不知道你们愿不愿意一试了。什么法子？要不你再给我多几日的时间，说不定我就能想到法子了。不要说几日了，就是1日我都觉得很长了。你可知道他们拿走了我多少东西？这1天下来，他们那么多张嘴，你可知他们1天要吃掉多少？这你就错了，老宅里那人的性子你又不是不懂，就他们那样子，你觉得他会多大方做猪肉？真正吃到碗里的，可能也不过就1人1-2块而已。听到王秀英的话，简秀也有些诧诧，不得不说，这话王秀英是说的一点毛病都没有。要不是因为想到这些，我是1天时间都不想给你们。简秀，你刚才说的是什么法子？那自然就是老三受伤，且是重伤，需要1大笔银子，这就需要你的娘家人过来一趟了。接下来，简秀又将他刚才想到的法子一一告诉了王秀英，听得王秀英那叫一个啧舌，这样的法子，他就是想破脑袋也想不到呀。简秀，这真的行吗？你的表情已经告诉我了，其实你是认同这样的法子的。那成，还等什么？秀英，你赶先跑一趟岳父岳母那里，顺便将大舅哥他们喊来。好，只要真的能分开的话，跑这一趟也算是值了。那你小心点，现在就过去吧。我说老张呀，我当这个李正真是倒了8辈子霉了，你家这又是闹哪出？李正，你这话就不要问我了，这次可不是我说要分家的。贼父，你来说说。李正说，我也不是说一定要分，但如今我爹都这么说了，我还能说什么？他是我爹，他说如果分的话，那就干脆一起断亲。老张你呢？你真的要断亲？断，这家都分了，还差着断吗？那子父这腿，李正叔，这腿可不关我们的事了，原本好端端的，他非要往村委去。行了，这事就这么着吧，麻烦李正给写个断亲文书。张老头连忙打断了陈四喜的话，今日发生太多事了，而且这些事都是见不得人的，他可不想将这些事闹到李正的耳边去。简秀，我们已经分出来了，听到子父这腿要几10俩银子，再加上大房2房拱火，我们直接连亲都断了，以后我们就跟老张家这群吸血鬼没有关系了。是啊，说来了，四弟妹，今晚我们三哥，今晚你们就在我这对付一下。四弟妹，要不是你收留我们一家，今晚我们都不知道在哪过夜了。你这个不孝子，你小心天打雷劈！我告诉你，这事不会就这么完的，我一定要让你们。对，简秀，你个哒哒哒的，你竟然敢打断了我的腿脚，你给我等着！老妖婆，我想揍你已经很久了，现在我们都断亲了，没有关系了，你最好老实点，不然方氏和陈氏这次回去，我定要让他们脱一层皮。说这话的时候，老刘氏还咬牙切齿的，那副恨不得嘎了简秀的样子，明明白白的写在了脸上。简秀，老宅里的那帮人在打什么主意？你大概也知道，他们就是觉得你没那个胆量嘎这对母子。没错，他们猜对了，我是没胆，但是我可以送这对母子下大狱。娘，爹好像醒了。子轩，你醒了，有没有哪里不舒服？秀，我知道你想要说什么，你放心，你没洗，你还活着，有我在，你洗不了。秀，我这腿有知觉了。可借给我的药水，如果没什么意外的话，7日你便可以下床了，到时你就可以如正常人一样自由行走了。真的？秀，你说的是真的？自然，我什么时候骗过你？秀，谢谢你，如果没有你，我这辈子可能就不对，我可能就没有这辈子了。这难道不是我应该做的吗？秀，有件事我想问你。我知道你想要问什么，老宅的那帮人，我一个都不会放过的。两人这正说着话的时候，张子富与王秀英便带着5头与大鸭走了进来。四弟，你醒了啊？刚刚醒。简秀已经将你们的事情都告诉我了，这又是被净身出来了。四弟，老宅里的那帮人，你也不是不知道。好了，咱不说这些了，你们应该都还没吃饭吧？今日算你们有口福了，今日那些菜都是我从月香楼那里带回来的，一起去尝尝。
晚饭过后，简秀，那母子俩你有什么打算？不会就这么一直关着他们吧？明日过后，那老刘氏应该就能回去了。至于张子华嘛，二哥，你打算你会怎么对他？没什么，如果没什么意外的话，明日他应该就回不来了。简秀，撤！你说你是不是死脑筋呀？刚才在老宅里分家的时候，你没看到，就是你一直都觉得仁厚的大哥张子荣都盼着你净身出户，就别论你那个好二哥了。三哥，你将他当成了兄弟，人家可没将你当成兄弟。大房二房不一样，大房自私自利，但胆子小；二房阴狠毒辣。如果这次不解决了这事，以后怕是会有解决不完的麻烦。王秀英这话一出，张子夫顿时哑口无言了，因为他自己也知道王秀英说的就是事实。一旁的简秀听到夫妻两人的话，当下也想到一个问题，那就是明日去县衙。他白天已经让赵婶子通知简夫银了，不出意外，明日一早他肯定就到了。三哥，有件事我想麻烦你下。四弟妹，你说什么事？只要是我能办到的，保证帮你办到漂漂亮亮的。明日一早，你帮我去趟县衙报官，就说我家里被偷了，且小偷被当场抓住了，让县太爷来拿人。四弟妹，这子父，你还这哪的？你忘记了刚才分家大房二房是怎么对我们的？在他们眼中，你早就不是他们的兄弟了。再说了，我们现在已经断亲了。好，四弟妹，明日一早我就去。三嫂，我可能还得要麻烦你再跑一趟老宅了。这没事没事，你说你需要我与他们说什么？也没什么，就是明日老刘氏与张子华那里得给他们换一身衣裳才好出去，不然满身大粪，官差也为难。好好好，你等着，我现在就去老宅拿他们的衣服。三嫂，等等，你且记住，不要说是我让你来拿的，就说我明日要带他们去一趟县城就成。好。简秀明白，一旦报官的话，官差肯定会去老宅那里找人，他得让他们在家中候着才行。但是如果要让他给他们准备衣裳的话，老宅的人自然是不愿意。思来想去，这才让王秀英跑这一趟。爷，这子华今晚真的要让他们留在村尾吗？我担心他。二弟妹，你担心什么呀？担心？刚不是说了吗？再怎么样，那小可爱都不敢对他们动真格。且不说娘也在那里，就算娘不在，那老二也还是他的二哥，他能怎么样？这事呀，谁先着急谁就输了。大嫂，瞧你这话说的，这人扣的也不是大哥，你自然是不着急了。要我说呀，老三家的说的就是在理，你这纯就是站着说话不腰疼。要我说，你们大房才是最占便宜的那个了。且不说大头那里每年都要花上20几两银子，就说这笔银子如果用来治老四与老三的腿，这说不定都治好了。这个时候，陈四喜也慢慢的反应过来了，发现他自己竟然被大房拿捏住了，如今三房也被分出去了。不出意外的话，日后地里的活计都得靠他们二房了。二弟妹，你这话说的，我家天意日后出息了，你们二房不也跟着有好日子呀？这可不好说，这谁又拿得准呢？行了，都别吵了，今晚还要不要吃饭了？不吃的话，都回去睡觉。一旁的张老头没好气的说道，他就是做梦也没想到今日会发生这么多事，早知道他就是打喜也不会让他们往村尾那里跑。4日，犯案人张子华所犯故意伤害罪，根据我大顺朝律例，罚杖责20，入狱1年半。犯案人张刘大妹因偷盗他人家中财物，如今虽然已归还一半，但还有一半尚未归还。现本官下令立刻归还另外一半，简需收拾干净状告人简家的院子，再罚银子5两于简秀，以作补偿。这刑罚一下来，老宅的众人皆是听得一愣一愣的，还没反应过来是怎么回事，又听到衙役的声音传来了。县令大人说了，对于这样的刑罚，你们可还有什么意见？此时的张家院门前已经围满了村民，众人一时之间都摸不着头脑了，还不清楚发生了什么事，怎么就无缘无故的被罚了？这位差爷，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犯案人张刘大妹张子华因偷盗他人财物，且故意殴打被害人家属张子轩，被当场抓获，现已被县令大人绳之以法。衙役这么一说，众人顿时就明白了，是这老刘氏又作妖了。简秀，我刚才看见官差已经去老宅了，这会应该全村人都知道了。这样还不行，县令只判了张子华，老刘氏很快就会被放回来了。那怎么办？对于老宅那帮人，武力已经满足不了他们了。打我们分家前到现在，那一家子被揍了无数次，你没发现他们依旧有恃无恐，该来闹的一次都没落下。要想老宅那帮人老实，就得让他们全部下狱。这次这时应该伤不了他们，他们那里不只有10几亩上等地，老刘氏手里估计也有几10两银子在存着。没事，很快那些就不是他们的了。